我是今天的活动主持人 Derek， 也是今年的 PyCon 议程组的志工。那今天的活动是由 PyCon 台湾和 PyHug， 就是 Python 新竹 User Group 的合作的系列活动。那我们有请PyHug 的 Dennis 来跟大家介绍一下 PyHug。欢迎 Dennis。Hi Dennis。Hello， 大家好。好，切一下投影片。OK， 那大家有看到吗 ？OK， 好啊、我是 Dennis， 然后是目前的 PyHug 的主持人之一。那今天为大家介绍一下 PyHug。那 PyHug 我们成立于2011年，那是台湾最早的 Python 使用者社群。那我们主要活动有三项，然后第一个就是 free talk， 那除了会众来聊聊天之外啊，就是因为来参与的朋友可能都在不同的行业别，所以会可以带来 job 上的一些经验分享，然后或者是一些问题的解决方法，那也有一些比如说朋友会带来一些特定需求，然后来这边看是否有一些方法或者是 Python 的 module 可以解决这个问题这样子。然后所以这是 free talk 的内容这样子。那还有就是我们有时候会有一些talk 的分享。那除了我们接受所有类型的主题，所以包括应用层面，像是跟资料库相关啊，或者是一些 test framework，还是说像 Anaconda 这种tool 的分享，然后甚至机器学习，那或者是一些自然语言处理、爬虫，或者是 Python module 的底层运作的分享，我们都是在我们的曾经过往的分享里面这样子。那还有一个就是 bootcamp， 就是我们希望能够吸引更多的人，即便是不在相关领域，然后但是对写程式有兴趣的人，我们都希望他可以来试试看 Python 这样子，然后成为他们的第一个语言。那所以我们也曾经有在校园里面推广过 First Day with Python 的 bootcamp 这样子。那这就是大部分 PyHug 在做的事。那我们的主要的活动页面是在 Meetup 上面，那我们有一个 Telegram 的 channel， 然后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看看这样子。那近年来的话，PyHug 也尝试不同的类型发展这样子。啊，2017年的时候，成立了 JobSpace， 这是一个付费型的分享。那我们会收集会众感兴趣的主题，然后从在当下可能就挑出一个题目，然后去找 speaker 来为大家分享这样子。那目前 JobSpace 的主要活动页面是在 Facebook 这样子。那还有接下来就是2019年成立的 Sidewalk Community。那这个部分的话，主要是 focus 在科学计算、数值分析，还有工程相关的主题，所以有兴趣的朋友，我们非常欢迎你可以加入这个 group。对，大致上就是这样。那最后呢，就是我们每个礼拜三在7点的时候会在竹北，然后有固定的聚会这样子。那所以有时间有空的朋友，或者是刚好路过的朋友，也都欢迎你过来跟我们聊聊天。那或者是说，如果对社团的活动有兴趣，还是说，你有一些研究的主题啊，或者是想要分享的东西，也欢迎你跟我们联络这样子。那我的介绍到此结束。OK， 那我们把主持交还给大会，谢谢。好，谢谢 Dennis。那我想请问一下 Dennis， 就是像现在疫情期间的话，
还是实体聚会吗？还是说现在会有线上的？我们在4月的时候，然后就是先暂停了实体聚会，然后一直到对。这个月，然后我情况感觉还可以，所以我们就有开始开放，从这个月开始我们有在开放这样子。是是，对，好啊。那如果接下来如果分享的话，我们也许也可以采用像今天的这种线上聚会分享 talk 的方式，对，这样也不会造成太多人的群聚这样子。对，也不错，就是gather 就是做这种小型聚会也蛮方便的。好啊，那我们谢谢 Dennis，然后对大家有兴趣，其实我也很有兴趣，我其实就是我也是都北人，哦，真的好，欢迎有对，空的时候过来聊聊。喂，礼拜三嘛，就是 礼拜三，下礼拜三也有，对，好啊，OK，好的，好，那就好。先这样，好，好，谢谢谢，谢，谢拜。谢 Dennis。好，那换我分享一下画面。好，那简单说一下今天的活动流程。那我们今天呢，有邀请到4位优秀的讲者，那分享的主题都跟现在最夯的机器学习有关。那有应用领域，包含天文、股票投资、电脑视觉，甚至还有最后的，还有一个数学的非常硬的内容的分享，那内容非常扎实。那这是活动时间表，在讲座之间呢，都会有大概5分钟左右的休息。那最后活动总结，我会跟大家介绍一下 PyCon 台湾还有其他的系列活动。最后剩下的时间就是大家可以自由的留在 Gather 上，就是会众们，我们大家聊聊天。好，那剩下时间我们邀请，我们现在来欢迎第一位的讲者 Ines，欢迎 Ines。Hello，大家好，嗨，有听到？那我要分享我的荧幕。嗨，大家好，我是 Ines，然后呢，我现在是拉萨边上罗马大学的博士生，但是因为我才刚考试完，所以我就是快要毕业的状态这样。然后今天要讲的呢，就是我的博士论文主要的研究。然后我是利用 CNN 去分类星系的光谱。然后这是我今天的大纲。在一开始呢，我会先跟大家介绍一下什么是星系，然后还有一些观测资料我们要怎么分析，然后最后要怎么把 CNN 连接，然后应用到天文领域上面。然后接着呢，我会讲，每一个步骤使用到的 Python 套件，然后呢，还有 CNN 是怎么把它架起来的，然后最后就是一些训练的结果，然后还有一些有一点点天文方面的结果，但是也不会太难，所以也不用太担心。然后跟一个小结论这样子。然后呢，我就从大家比较熟悉的太阳开始讲，就是太阳它其实是一颗恒星嘛，然后呢，其实恒星它组成很多颗恒星的话，就会组成一个星系。然后一个星系呢，大概有1亿颗，就是恒星像组成的这样子。然后组成的样子呢，大概就会像是现在这一张图，它是一个棒状的螺旋星系，然后可以看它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尺度，所以就是我们太阳所在的位置大概就是在这地方，其实非常的小，所以星系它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结构。然后就讲到为什么我们想要研究星系，就是这么大一个东西，我们想要知道它怎么来的嘛，跟怎么形成的，还要花多少时间。那我们第一步呢，需要看的就是它的尺度到底实际上有多大。
然后呢，它这个46个 kbc 是我们常用的单位。那如果把它换算成光年的单位呢？光年这个单位其实就是你的光一年会走多长的距离，所以大概是10^15次公尺吧。那如果用一个我们比较生活上比较近的距离来看的话，就是从高雄到台北，你可以算成400公里。那你大概呢可以走个1兆次，这个400公里大概就是星系的整个长度的距离这样子。那种就是对于这种离我们很远但是又很大的物体，我们要怎么去研究它？就我们能用的呢，就是只有观测。像这图就是这边这一栏放的呢，其实是不同的波段的示意图，就是我们其实观测有分很多的波段嘛，然后我们肉眼可以看得到的，就是这边这个可见光，其实它的波段是非常窄的，但是看到的东西就是只能看得到一部分的物质。但是其实在这个 UV 是紫外光或者是到 S 类，就是比较高能的话，我们看到的物质又是不太一样的嘛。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这都是同一个星系，但是它在不同的波段上面，它的结构还有它发亮的地方都不一样，然后也代表了不同的物质。像是在可见光的话，主要我们都是看到像是恒星类的东西，但是如果像是 S 类的话，像是紫外波段，它可能就是比较那种刚诞生的恒星，它可能就是正在爆发一些比较高能的光子这样子。然后接下来也可以看到下面这个图，它其实是不同的波段的话，它看到的星星恒星的话它的样子，然后这些不同波段的光发出来的机制也很不一样，像是有这种热能出来的，就是它主要就是被发热嘛。然后像是这种 non-thermal 的意思，可能就是你的 particle 它粒子间它有些碰撞啊之类的，就是有速度的东西，然后去产生这些光子。所以呢，从观测上呢上来看的话呢，我们第一个可以先看它的亮度，就先看这些东西到底多亮，就是它的亮度基本上就代表是强弱，光子的强弱的意思。然后第二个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它尺寸的大小，就是每一个波段量到可能都不一样。最后呢，我们因为现在这是影像嘛，就是我们观测上除了看影像以外，我们也会去看光谱。然后从光谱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个星系里面它所拥有的元素有哪些，比如说像什么氢啊，然后铁啊，或者比较重元素一些铁之类的。那从我们这些观测上得到的资料呢，我们就可以去推出一些物理性质，比如说它这个光子每秒发出多少的能量，然后再间接的去推算这个黑洞质量。因为我们现在也不了解黑洞到底是怎么形成的，到底是小颗小颗的一直累积变大，还是其实是两颗小的合并起来再合并越来越大这样子。然后呢，这是我今天的主题，就是西否星系。为什么会特别挑这个星系，其实是因为这种星系它们的黑洞有比较活跃的吸积过程。然后呢，如果我们需要观测黑洞或者要研究的话，我们需要这些黑洞要放出一些光子嘛，所以我们才能知道它到底在过程中做了什么事情才研究它。所以我必须要挑选像西否星系，当然也有其他类似这种黑洞比较有活跃活动的星体。然后因为我刚好就是对这个比较兴趣，所以我就是做西否星系。那你大家可以看到右边这是一个西否星系，不同的西否星系它在可见光光谱上的样子，它其实在同一条
发射线上面它有非常多不同的特征，比如说像 1.5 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有一个很细的就是比较窄的谱线，但它最下面又有一个有点宽的谱线，然后呢它的窄的跟宽的其实它们的比例是差不多，但是如果我们看到下面这个西佛 1.9 的话，它的这个宽的谱线其实比起窄的谱线是弱蛮多的，所以呢我们得到这些光谱的第一件事就是我们需要先把这些不同特征的东西先把它分开。那这一类星系呢它其实在分类上就是非常的麻烦，因为它的类型实在太多了，从早期的我们可能就是先用肉眼挑嘛，然后到大概1990年初那时候我们可能就会用两条不同谱线的比例，因为其他都是窄谱线嘛，然后这边就比较宽，所以它可以用一下比例大概的挑出来。但是其实这个方法并没有很好，因为其实谱线还是你的这个宽的谱线它的那个形状不一样的话，其实代表物理意义也不太一样，所以其实这个方法也没有到很好。然后到大概1997到一直到现在的话，大部分我们用的方法都是使用拟合这件事情，就是我们这就用在这一段光谱这一段，我们用两个高选的 component 去拟合这一个窄谱线跟这个宽谱线，然后我们在拟合的时候，就是我们就放很多的光谱嘛，就是有窄的，然后有同时有窄的，有宽的进去，然后呢，用从拟合的结果去知道到底有没有存在宽的谱线。但是其实这个方法就是有一个问题，就是第一个你必须要花很多的时间去拟合非常大量的，你也不确定到底有没有同时拥有两个特征的光谱。然后第二个是你的这个拟合的结果，如果像是这一种星系，你的这个宽的谱线很弱，有时候你拟合结果没有很好，它可能就会告诉你它不存在这个宽的特征，但是其实它是存在的，所以我们分类的结果的话就会被拟合的结果影响，这也是我们不太希望发生的事情。然后这是分类的困难，所以造成它其实现在一直没有一个很好的方法可以解决。然后另外一个原因呢是这一类的星系其实我们也搞不懂为什么他们的光谱会同时出现两个特征。当然就是教科书上已经有说，就像这种像这个 C42 这个类型的星系，我们可以解释说它是因为观测角度不同，所以我们全部都是看到这种窄谱线。但是同时出现的两个这种特征的星系，到目前为止大家还是在争论的，就是要么就是你就是从一个非常特殊的角度，所以你同时可以不小心看得到里面的这个宽的特征。然后另外一个呢解释就是说，因为你现在黑洞的吸积就是非常的弱，弱到你的这个宽的特征它就是比较弱这样子。然后呢接下来就是Deep Learning， 就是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一张影像，然后影像上有不同的颜色代表其实就是你每一个数值的强度嘛，就像这样子。然后呢那时候就是有发现 CNN 其实它在影像辨识上的结果很好，像是猫，就是最常见的例子就是像猫啊狗啊之类的，你可以看到它辨别出他们的一些特征，所以它可以很好的分类出辨别出猫或狗的影像。然后我们就想啊，其实我们天文观测处理的也就是影像跟光谱，但其实这些东西对我们来讲就是也是一连串的数字，只是这些数字代表是我们接收到的光子的强弱，然后以及它所在的位置不同。所以我就想说那是不是我们也可以试着利用 CNN 这模型，然后去辨识我们的光谱或是影像。然后我这边放了一张
范例图，就是像这是一张可见光的星系的影像，然后这边 S 轴是半径，就是从这个中心的地方一直往外延伸，然后这一条橘色的呢是光的强度的变化，所以其实我们真的是也是去看影像上的每一个数值的强度，这样子作为一种研究的手段，这样。然后接下来是我今天主要要做的，就是我需要做的呢，就是我需要去分辨西佛二第二类星系跟西佛 1.9 星系，他们在可见光的这一个范围里面呢，他们光谱的特征其实有很明显的不一样。1.9 的特征，它其实就是多了这一个有宽的特征。然后这个是一个想要让大家看一下它的一个强度的变化，也是这样一个一个的，也可以把它想成像是影像一样。比如说这蓝的可能就是很低啊，然后红色的数值就是很高的、很强壮的意思。然后接下来我要讲的是资料处理跟分析，就是我们需要去制作我们目标星系的列表，使用到的套件会是 Pandas 还有 AstroPy。 AstroPy 是一个专门给做天文的人，他的一些套件里面有很多像是读取一些影像档或是观测档可以用到的东西。然后再讲到要怎么把这些光谱资料下载到我们的 server 上，然后一些光谱资料的预处理需要一些 NumPy、AstroPy 或是一些 Pandas。 然后呢，我是用 PyTorch 去建立我的 CNN 模型。然后最后这个也是我们常用的，就是需要去拟合星系的光谱，用到的呢会是 AstroPy 或是 LMFit 这样。那我需要先介绍一下，这个是 SDSS， 它其实是一个全天的观测，然后它是可见，它有可见光的影像，然后有可见光的光谱，还有一些红外的光谱这样子。然后其实它旁边都有教你的，你要怎么去拿影像，或是怎么找到你要的 data。然后像是这个，它也是有拍上的教学，就是它教你怎么截取，然后再读取，然后从里面去得到你所需要的资料这样。然后整个舍论文它大概有几百万个的影像跟光谱的资料，里面有很多恒星还有一些星系的，就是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资料库。然后这些都是开放，就是连进去，他们几乎每一两年就会有个新的 data release， 就是他又观测到新的目标的话，或是新的资料，他就会开放给大家看这样。然后第一步就是制作星系列表，这是一个他们的 SQL 的一个界面，就是你需要去找一下你想要的目标它所在的一个 table 地方，然后你就要去抓出它的一些数值。比如说像这个就是观测光谱的时候他们所使用到的一个参数，他们的记录啦，就是这 MJD 是观测的日期，然后这 Fiber ID 其实就是每一条光谱的号码。然后写完这些之后呢，它其实有很多种 output 的 format， 你就可以存成自己喜欢的。最后呢，再把这些 format 用 Pandas 或者 AstroPy 整理成你要样。然后这里呢，就是我大概给大家看一下我是怎么抓这个可见光光谱，就是我们用到 OS 这个套件。然后呢，这个 test 档就是你已经整理好的，有一个 plate number， 还有观测日期跟 fiber 的格式。最后呢，我们需要弄出来的就是它的这个网址，就是你需要按照它的格式，你才可以去抓得到你要的光谱的档案这样。然后最后呢，就是用 wget 让它跑，然后把我们要的光谱呢下载到 server 上去。然后这里呢，就是我用 AstroPy 去读它的光谱
资料，就是它其实有分，它这个 face 档就是它会分很多层，它第一层可能就是关一些观测日期还有观测参数啊，然后第二层就是它去计算得到的一些我们需要的一些物理参数，然后去转换成我们需要的光谱的资料这样子，然后接着读到资料后再把它用 pandas 的套件，然后就是去做一些数据上的处理，比如说我想要让它比较smooth 一点的话，我可能就会用一些什么内插法，就是让那个点点变得比较多，然后还会做一些 normalize 之类的，就是让数据的范围都从零到一这样比较好读。接着就是我用 PyTorch 建立的模型，就是它其实是一个一维的，因为我们光谱也是一维的嘛，所以就是基本上我们就是只输入每一个波段它的强度是多少，然后总共有六层，跟最后一个 output 就是 convolution neural network 然后 pudding 这样，最后就是两个 linear， 然后这一个就是 forward， 全部的那个 activation function 都是用 RELU 这样子。然后这最后我是拟合星系光谱所用到的套件，就是我有用 LMFit 跟 AstroPy 都用过，但是因为我后续需要做一些那种时间变化的分析，所以我后来就回去用 LMFit， 因为它可以提供一些拟合时的误差，就是在你需要分析变化的时候会比较好用。这也是就是你去读取的光谱，最后读完之后呢，就是把它丢进去，因为我是用 Fit 高选，然后在 Fitting 的时候，其实你直接可以很确定的，你的 Fitting 的source 它有两个特征的话，对你的 Fitting 会是比较好的，因为你在一开始你要先猜那个预定的值嘛，那如果你一开始你猜到的值越接近的话，那你 Fitting 成功的几率当然就会越高。然后这就是我用的 CNN 模型的参数，就是我是用 Cross Entropy Loops， 然后跟 SGD， 然后 Learning Rate 是 0.01， 我总共跑了100次，然后我的 Batch Size 是30。然后我一开始呢，我先设定两个训练的模式，因为这个 Intermediate Sifter 呢，它其实是有从前面讲到的从 1.2 到 1.9 都有，但是因为 1.2 呢它或是 1.5 它的宽的特征比较强，然后我其实比较希望的是可以把那种很弱的也要把它可以找出来，所以我就特别分了第二个，就是只看最弱宽谱线最弱的跟完全没有宽谱线的下去训练，然后我想要知道这样子结果到底会不会有差别。然后这是我们训练的结果，这其实这个结果就是算还不错，因为它的路是都有一直往下降，然后最后会有一个两 training 跟 test 的路子都一直合在一起，就是会慢慢的接近，然后 accuracy 就是结果也蛮好的。然后如果我是单看这些 intermediate sifter 或者一些这种 1.9 的话，它其实精确率都还是有到80%。然后这也是我们训练的结果的一些总结小结论，就是我们的 loss 最后呢是 training set 1的话它最后是在 1.8， 然后 test 大概是 1.3，然后我们的 accuracy 其实就是98-99，然后但是大家要注意，就是这个 accuracy 它会这么高，是因为我们 sifter 2的样本它本来就比较多，所以它其实是有一点被因为我们的那个两个种类的比例不太一样，所以 accuracy 就是没有那么准。但如果你要比较准的话，其实你就应该要看这个精确度。然后我们发现其实你用 intermediate sifter 或是你只用 sifter 1.9 的话，他们精确度就是并没有差的很多这样子。然后因为
我想要看就是如果我的 training set 外它是被 intermediate super galaxy 训练的话，那如果我今天全部的 test 都是只丢 super 1.9 的话，那我想要知道它这样子到底结果好不好，所以我又定了第二个 test 的样本，然后就把它丢到已经训练好的这个 training set 外面去 test。然后呢，我发现其实他们的精确率 1.9 精确都是差不多的，但是后来我发现就是 Cipher 2它好像总是会有大概 1% 的光谱，它好像都会被分类成 1.9 光谱，然后就是还蛮好奇这 1% 的光谱到底是为什么，所以呢我就把这在766个光谱就是拿出来就看着一遍，这样子就是直接用眼睛看，然后就是大概里面有709个它其实是 intermediate cipher galaxy， 但是有54个它是坏掉，比如说它那个 HR 法线的地方它就直接整段坏掉，可能是观测的时候爆发什么事，然后或是整段就是都没有，或是出现一些奇怪的线，不然然后没有特征的意思就是它不是我们要的这种吸附星系的光谱，它可能是其他类型，比如说普通星系的光谱，那特征就是完全不一样。然后另外三个它的那个特征就是非常奇怪，应该是那种很特殊的星系，就是我现在目前没有办法把它归类为到底实际上是哪一类星系。然后从这个结果发现呢，就是我们的CNN model 它其实可以帮我们从一群看起来可能是 Cipher 2的星系里面找到这种有很弱的宽的谱线特征的光谱，然后这些特征它可能就是比较弱，所以当初我们在挑的时候就是没有特别注意的话，它大概就是被我们 lose 掉这样。然后因为现在这一个新结果，所以我们有现在有更多的 1.9 的光谱，所以我就决定要增加我们的训练样本，所以我又多了一个 training set 3，然后训练的样本数呢就是可以调高到600个。然后这是我们训练3的结果，可以看到就是它的这个 loops 就是越来越接近，就是已经有点像是渐进线的意思，就代表我们的那个model 其实有找到它的 minima loops， 就是分类的结果是还蛮好的。然后呢因为我们有比较多的训练样本，所以我们的精确率也可以上升到 91% 这样子。然后呢这是其他的结果，就是我们发现使用 CNN 的模型化可以帮助我们找到新的 1.9 光谱，而且呢就是这种 test 的方法，它一次 test 在几万张的话它速度还蛮快的，就是很快可以帮助我们找到新的光谱这样。所以呢就是我们觉得那如果之后 Salon 它一直一天有好几百好几千个或者甚至几万个光谱进来的话，那我们是不是就是可以非常快速的挑出这些特殊的西佛 1.9 星系，然后也可以让我们有越来越多的资料，就是可以了解这种特殊星系它到底是做了什么。然后这两张图呢是我们想要去比较它的物理性质，就是我们想要知道到底当初被我们用眼睛挑出来这些光谱跟用机器学习的方式挑出来的光谱它们到底有什么不一样。然后这个值呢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宽谱线它宽度的特征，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我们选出来的这一个它的特征就是它大概集中在1000多在3-4千之类，但是也可以看到 machines 选出来的这一个光谱它们其实有一小个 detail， 就是在比较宽的地方它的 tail 是比较高的。然后接下来呢我们要去看的是这一条发射线它的强度，就我们发现啊就是虽然machine 选出来它们有比较多这种比较宽的特征，但是其实它们的 luminosity 就是它们的亮度
其实是比较暗的，但就是这样就代表着当初这些宽谱线的特征，虽然他们的宽度是比较宽，但是其实他们的那个高旋的那个高度其实是比较矮的，就是所以它就是宽的特征没有这么突出，以至于当初可能我们在挑选的时候没有注意到它其实有一个非常微弱的宽谱线的特征，所以就被我们 miss 掉。哦，其实这个方法呢，也可以帮助我们，就是收集更多这种就是比较暗或是比较微弱的特征的光谱，毕竟它之前在肉眼上很容易就是被 lose 掉。那如果今天有一个东西可以把它挑出来的话，那对我们的研究，我们就可以更知道那种线，你要发出这条线的话，它越最低的一个值会是多少，然后也可以去得到一些黑洞的质量，比如说我们现在很想知道黑洞星系等级的黑洞它的质量最小化是多少这样子。然后就是我的总结，就是使用的一维的 CNN 模型的话，它可以辨别不同特征的星系光谱，然后这个方法呢就是比起前面的分类还要快，而且呢就是前面的做法是我就是一边 fitting 然后一边分类，然后我就可以分类完之后就可以得到我拟合的结果，但是其实你这样子拟合的话就是花的时间很多，而且你有时候拟合你一开始拟合在猜的参数的时候你就没有办法猜的比较好，所以呢我这边的做法就是我就是先分类，我就要用一个不会影响到我分类结果不会因为有光谱的分类拟合不会因为有光谱拟合结果不好而去影响到分类的方法，就先分好，然后我就是接着我再专心去拟合这些都有两个特征的光谱这样子。然后后我们发现呢，增加训练的样本它其实是可以提升模型的辨别能力，就是我们的精确度是可以越来越高的。那我们希望呢之后就是可以用这个方法就是收集比较越来越多的这种特殊类型的星系，然后也可以就是越来越多的光谱的话我们也可以训练的越好，这样我们之后那个精确率也可以上升，就是可以越来越快，然后这些星系呢就是也会提供给就是这些星系之后都是会公开，然后让不同波段的研究学者他们也可以知道这个特殊的星系，然后可以把不同波段的望远镜都去研究它。然后我今天就讲到这边，谢谢大家。好，那么谢谢 Ines 的精彩分享，虽然有点硬，因为我不是真的吗？真的吗？哪里？真的吗？不是天文学专家。我可以先问一些很笨的问题吗？哦，可以。就是那个西佛，就是比如说 1.9、2.0 那些是什么意思？它其实就是，它的就是前面的人他命名的名字，应该是说，如果是西佛 1.0 的话，它就是它的谱线全部都是宽的，但是我现在没有列出来，它就是整条都是粗的，然后如果是二的话呢，它就是都只有像这种一条线，它的特征是细的，然后会有1.几的时候，就是因为它的特征就是介于 1.0 跟 2.0 中间，所以才会有这么多种 1.2、1.5、1.8、1.9。但是我觉得它那个什么 1.2、1.5 就是应该也是前面的人就是任性的命名的，所以我也不知道那个，不知道点几十，就1.2好了，这样。对。好，但是就是我的理解是，那这些西佛 1.2 到 2， 他们都重叠在同一个位置上吗？没有，这都是不同的星系的光谱，所以他们在天空中的位置也是不一样的。然后其实这些星系还有离我们远跟近的问题，然后我的这个其实没有到很远，就是还蛮近的，
但是我现在没有办法用一个你比较可以理解的方式跟你讲，因为我们都会用红姨来讲星系的、哦、我知道猪猪的小姨嘛，对对对对对，然后这个都还蛮近的，所以不用太担心。就是他，因为如果他红衣的程度，嗯、我们不需要去校正他，这样还是这样。其实我在做的时候是已经有校正的，但是因为都很近，所以不会有看不到的问题。因为如果像是红衣大概超过零点，不是零点，我忘了。还是2以上的话，那我们可见光就看不到这个 Hα 的线，因为就是红移嘛，它会直接移到其他的波段这样子。哦，嗯，是，对，所以像现在这些，嗯，现在这个 slide 上面，它其实是、同一个波段的光的。对，然后其实我都已经把它移回到一样的距离去比较，就是因为其实 你可以看得到，就是。像这边这一个 1.5 嘛，它在比较蓝的波浪这边不是有多很长吗？就是其实它应该算是因为这个它并不是因为没有拍到，它其实是因为它的离我们远近，然后因为我现在把它全部都移回到一样的距离的意思，就是移到我们所谓的同一个坐标系这样子。哦哦，是，所以才会有这种左右会有点。就是有缝隙这样子。OK， 了解。好，那我的时间结束，我们来看 Slido 上面的问题好了。等一下、那个要我分享，是我这边哦。你有吗？还是我分享也可以？你分享好了。好啊。有看到吗？那你的哦有，你的荧幕。哎，是不是？哎，我要关掉。哦，这样。等一下哦。好、哦，这样大家有看到吗？哦，有。那我先回答第一个好了，就是 training 跟 test 切分的方式。其实我那个 training 跟 test， 我就是随机的分，我就是。用那个拍场，它好像有一个什么可以随机挑选的套件，那我就把那个丢进去，所以它其实分出来就是很随机的，就是我就是只是这样分而已，嗯，就我没有特别的用一些分。然后第二个是，在天文领域 AI 的应用，除了光谱分类以外，主流还有哪些研究领域？主流是什么？是说整个天文界吗？我有点，你刚说我中文引用数高的好了。引用数有，我之前有看过一篇，他们是也是做恒星光谱的，可是他们不是用 CNN， 他们就是完全就是 neural network 下去做。然后那个我觉得也蛮好的，因为它丢进去以后，你可以知道恒星的温度还有一些年纪，就是还蛮厉害的。然后我之前有去听到一个，它好像是用 GAMM 去做宇宙论吗的一些模拟。然后它那个它的特点就是它不用像宇宙论，就是模拟的时候需要很多的。电脑参数或是你要算很久不然吧之类的，你用 GAN 的话它其实就是比较快，然后得到的结果也还不错这样子、哦、目前我知道是这些。哦，有一个新的问题进来了。嗯嗯，一个人想请问说，如果使用 convolution layer 而不是用 linear layer 的主要考量点是什么？哦，就是有当初就是在自己在看这个课程影片的时候，那时候 convolution neural network 他就是有介绍说，因为他我那时候看到他们有人有去想要了解 convolution 到底是怎么去辨别这些特征的嘛，然后我就发现他们在某一些 pixel 上的值，它的
是比较看重某一些 PISO 上的值，那我就想说，那如果他看上的是这种 PISO 的特征的话，那我是不是也可以用 convolution neural network？ 因为 convolution 它其实就是你有一个 filter， 然后去跟你的 data 去做 convolute， 然后你就可以去得到不同位置上的特征。然后因为我的光谱也是，它的特征其实很明显，它的位置其实都一样，只是位置上它的特征就是还蛮明确的，所以最后觉得用 convolution neural network 对我这个是比较适合的啊。我突然想到，因为我其实这个方法那个时候有一个老师，他又把我这个方法拿去用他另外一个目标，但是因为那个目标他那个是全波段的光谱，然后他那个光谱其实动很多，就是他可能是红外线有一些点，然后可见光可能没有观测点，然后到 UV 又有观测点，他也是用大概也是用我这个 convolution neural network 方法，但是他的结果就没有很好。那我在猜可能是因为你中间空的点太多了，所以就是你那个特征也没有很明确，所以他可能就不太适合用 convolution neural network 这个方法这样子。那回到我想要问一下，说就是以内你之前是念电算计算机相关的科系吗？不是，我大学是物理系，然后研究所是天文。所以是上了研究所以后才开始学些程式吗？应该是升大四的暑假有去那个师大的暑期生计划，然后那个时候就是我就选天文的嘛，就从那个时候开始写程式这样子。然后后来我大四又修，就是先修一些那种计算物理的课，就是也是去写一些程式这样子。所以基本上就是研究所的技能通通都是自学而来的。对，了解，那很强欸，我觉得也没用啊，其实好像也合理啦，因为物理系也蛮看重数学的吧。但我数学也没很好。不会，我觉得够用就好。好，也是。是，好，那我们大家好像没有新的问题了，时间也差不多，那我们休息到35分，对吧？我看一下哦。对，现在是差不多2:30，那我们35分的时候回来再接着下一场演讲。Hello， 大家好，很开心今天有这个机会能够在这边跟大家做一个分享。那我们今天主要要分享的主题呢，就是机器学习在选股策略上的应用。那在开始之前呢，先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我是 Tina， 那目前是 PyInvest 部落格的共同执笔人之一。在我们部落格里面呢，主要会分享一些 Python 在金融领域的应用，那包含一些量化投资或是一些机器学习以及背后的理论等等。那我个人的经历呢，主要大部分都是在金融产业，包含寿险的投资部门、指数公司的研发部以及投资公司的 ETF 部门等等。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呢，是今年刚有幸刊登在 Springer Journal of Banking and Financial Technology 上面的一篇文章。主要呢，我们是把机器学习模型应用在股价指数的优化上面。那为什么会想要做这个主题呢？从 Bloomberg 的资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在过去几年来，从2014年开始到2021，除了2020年以外，基本上 Smart Beta 白色的部分，这个整个投资策略呢，都是明显的是一个 inflow 的概念。那也就是说，有越来越多的投资人呢，是倾向采用这样子的一个策略。那什么是 Smart Beta 呢？简言之，其实就是一些因子策略。根据过去几十年来学者的研究呢，发现最终有六个最重要的因子，就是大家画面上看到的这六个：小型股、价值、低波动能、质量以及红利。红利就是股利啦。
那这六个呢，主要就是大家验证出来说，哎，真的在长期而言可以获得超额报酬的 Smart Beta。画面上是 S&P 在港股市场针对各个 factor 的一个研究。那根据这个研究呢，我们会发现说，这些不同的因子呢，在不同的时间其实是有不同的表现的。比方说，我们看到这个动能策略的部分，它在牛市的时候表现就会相对好。那反过来说，在低波这个部分呢，在熊市的时候就会表现相对好。所以我们知道说，不同的市场情况，不同的市场周期，不同的因子，它会有不同的表现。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好奇了，到底 Smart Beta 有没有办法帮我们去解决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呢？它有没有可以聪明到我们把这些因子都丢进去，它在不同的时期可以帮我们配置不同因子的权重，选出相对好的股票呢？那所以这就是我们想要做这个主题的原因。那在我们这个选股模型当中呢，我们主要会选一只指数来当做一个 benchmark， 也就是我们绩效比较的基准。当然啦，我们所有的股票呢，都是从这个指数的成分股去进行选取。那为了让这个模型更方便使用，因此我们采用的加权方式是价格加权，也就是说呢，我们选出来的每只股票，我们就各买一个单位去建构我们的投资组合。那接下来呢，让我们来看到模型的整体架构吧。那这是我们的 methodology 的部分，主要就是从资料的收集、特征的建构开始，那到我们建模之后去做回测，然后去做绩效的评估，基本上这样子的一个流程就完成了。那画面上呢，是我们这个专案中在机器学习以外所有用到的模组套件都在这个地方了。那基本上都是大家非常熟悉的，像是 Pandas 啊、NumPy、Matplotlib 这些东西。那其中有一些在金融领域很好用的，包含这个日历的部分，像这里 LSE 就是伦敦证券交易所。那我们就可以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去取得伦敦交易所的交易日历。那同样的，如果我们今天要做美股的话，我们这里也可以用 NYSE， 那就可以拿到纽约证券交易所的一个交易日历了。那紧接着我们来看到特征的部分，像先前提到的 Smart Beta 六大因子都在这边。那在规模的部分，就像是市值啊、公司价值等等。那在品质的部分，就是大家所熟悉的财报分析的部分，像是公司的获利能力啊，比如说 EPS、ROE 这些指标，那又或者是偿债能力等等。那 Momentum 呢，主要就是讲动能的部分了，也就是过去一段时间它的涨幅或是风险调整后报酬等等。那在价值的部分呢，就是像是 PE ratio、 PB ratio 这些。那波动度的部分，也是它过去一段时间股价波动的程度，或是像 beta 值跟大盘去做一个比较的 factor。 那在股利的部分，就是指股利率的部分了。那除了这六大因子以外呢，那很多投资人呢，基本上也会看一些技术分析的指标，那就包含了一些价量啊，或是一些 RSI、MACD 这些。那同时呢，在筹码面也是很多投资人会关注的。那因为资料的限制关系，所以我们这里主要关注的就是大股东的持股情形了。那有了这些特征方向以后呢，我们就要到资料库去搜集资料。那通常一般在我们没有建置自己的资料库底下呢，我们从别的资料库下载下来的资料就会长成一个一个 CSV 档或 Excel 档嘛。那在 Python 里面呢，有一个非常好用的功能，就是这个 JLOB， 它就可以直接帮我们把这个资料夹内所有相同类型的档案呢，都直接自动的读入。那有了这些我们的资料以后，因为有一些可以直接当特征嘛，但是我们当然知道这样还不够咯，所以基本上我们也可以去写一些 function。 比如说我们可以自己建造一个 RSI， 那我们就可以输入各式各样的参数，都可以当做我们的特征。那我们可以自己去建造这个 MACD，那我们也同样可以输入各式各样的参数，那以此类推，就很多的技术指标我们都可以自己打入这个 function 里面，把它output出来。
去做一个使用。那从我们 download 下来的资料到包含我们自己去计算这些技术分析的一些指标呢，我们所有特征的总数加下来到目前为止是只有22个的。那我们知道说我们要应用在 S&P 500里面，那它有约500档的股票，那我们要应用在富时100里面，那指数里面也有约100档的股票。这样子的应用对于我们仅有22个特征来说呢，是特征数量是显然过少的一个情况嘛。那我们想要从这么多的股票里面去选出一些好的标的来，但是我们的特征只有22个，这样子的比例，从这样子的比例来看，似乎我们的特征是有点太少了，因此我们似乎还需要再多做一些什么嘛。那我们知道说这些指数它其实都是三个月调仓一次，所以我们整个 time series data 的切分其实大部分也是以三个月为一个单位。那如果说，那当然了，对于有一些财报资料来说，它可能就是三个月才会有一个新的资料嘛，但是对于股价资讯来说，每天都有不同的资讯进来，因此我们会想说是不是有办法把这个 time series data 去做一个更细致的切割，那我们可以了解过去这段时间里面更细部的一个情况，因此我们在这个时间序列里面呢，就去做了这样子的一个时间窗格的分割。那同样的道理呢，我们刚刚提到说针对不同的类型的资料，比如说 market value 或者是 asset 的增长状况这些东西呢，它每一个资料它有不同的频率，那我们同样也对不同太阳的资料呢去进行不同的运算方式，我们可以去计算它过去一段时间的 average standard deviation 或是最大最小值全距，或是取最新的资料等等。那透过我们这样子时间序列资料的切割以及不同的运算方式，以增加的 features 个数来说呢，光是这两个步骤，我们的特征资料就从原本的22个上升到了667个了。那同样的道理，667个是远远大过 500， 也远远大过100嘛，所以说在这里我们还需要做一个更细致的处理。那接下来我们前置作业的资料以及特征都处理好以后，接下来我们就要进行到建模的动作了。那第一个 time series data 的部分就先前已经提到了嘛，那再来是我们特征选择的部分，因为我们的特征已经从22个变成了667个，那我们就选成分股的 60% 当做我们的 samples， 当然这个是大家都可以去改变的一个参数嘛，那对我们而言我们觉得60个是差不多的。那以 S&P 500来说的话，就是500去乘以 0.6 嘛，所以是300个，我们会从这667个里面挑选300个特征。那如果以富时100来讲的话，就是100乘以 0.6 是60个嘛，所以我们一样会从这667个里面去挑选出60个有用的特征。那我们这个 feature selection 的部分呢，就是直接采用 scikit-learn 里面的 k-best 的方法，也就是它会基于 aggregation 去找到就是前面比如说我们刚刚说的300个最好的特征，或是前面我们刚或是对于富时100来讲就是前60个最好的特征。那在 feature normalization 的部分，其实因为像我们这里采用的模型是用 random forest， 那 random forest 就是架构在这个树模型之上的嘛，那这种模型当然它是不用去做 normalization 的部分，那我们这里写出来是为了提醒观众们，就是如果是采用其他的模型的话，它可能会受限到比如说我们刚刚规模的它的数字可能是很大的，那如果我们是一些 returns 的，那它的数字可能是相对小的，那这样子在这个 scale 差异很大的情况下会对我们模型产生偏误嘛，所以我们这里就会用这个 feature normalization 去调整它的 scale。
其实我们这个在定案之前也没想到说就直接要用 random forest。 根据 no branch theorem， 在我们不了解样本分布的情况下，基本上我们是没有办法去找到一个最合适的演算法，所以其实我们在做这个之前也尝试了一些其他的演算法，那最后定调用这个 random forest， 因为它大致上达到我们想要的一个效果嘛。那最后呢，就是这个切减数值的部分。那因为我们知道说，这股价的预测基本上它就是一个非线性很难预测的东西嘛。但是我们用这 random forest 呢，比如说我们给定它100棵树去做一个投票，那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也没有必要说要到最后这个数值的末端去把它每一个去配置出来，因为这样很有可能会导致一些过度拟合的问题嘛。所以我们这样子的选择，我们就用 10% of samples。 比如说我们用在 S&P 500上面500档的股票的话，那我们最末端的数值其实是50，就50个，就是500乘以 0.1 等于50嘛，所以是50个就可以了。那我们透过投票的方式去让他选择说，诶，哪一些是表现相对好的股票，我们把它选择出来这样子。所以这是我们整个模型的一个运行方式。我们刚刚说我们最后就选择 random forest 嘛，所以其实这些的参数在 scikit-learn 里面所提供的 random forest 模组呢，基本上就是把这个要的数值 key 进去就有了。所以呢，在这个模型架构好以后呢，它每一期呢都可以自动帮我们选出几档它觉得是在整个指数母体里面未来有可能表现最好的一些股票。那紧接着我们就来看到这个模型在 S&P 500跟富时100上的表现吧。那首先我们看到的是 S&P 500 Total Return 的部分。那从这结果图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蓝色的部分呢就是 S&P 500本身。那我们的投注呢，不论是取5只股票、10只股票或25只股票，每一档基本上在总报酬的部分都是胜过这个标的指数 S&P 500的哦。那另外更进一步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这个5只、10只、15、20、25其实就是我们会对这个 S&P 500的成分股里面分别选 1%、2%、3%、4%、5% 的档数的股票。那其实这个10档里面就包含了前面的5档，而这个15档里面呢也包含了前面的这个10档的部分，以此类推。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些投注的表现里面呢，基本上它是大致有一个顺序型的，就是可能5比10号、10比15号、15比20、20比25号，大致上可以看到这样子的一个现象。但其实是这个10是最好的啦，但是大致而言可以看到一个这个顺序的现象，应该这样说。所以某种程度上它这意义的解读也是说，我们选出来的这些前几的股票啊确实是表现比较好的，所以才会范围越大的时候它表现可能就没有那么好了，大概是这样。那紧接着我们来看到分区的表现部分。这个每个 bar 图都是三个月三个月为一个单位，因为我们知道 S&P 500它是每三个月进行调仓一次，所以我们希望看到说每一次调仓呢跟 S&P 500本身的指数去做一个比较它是怎么样的。我们可以看到大部分而言呢，我们的投注绩效是会赢 S&P 500的，但不完全。比方说我们知道 S&P 500是蓝色的线嘛，那在这里我们明显有一些投注表现就不如这个大盘本身了，但是呢尤其是这个跌的时候，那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说在大部分的时候行情好的时候，基本上我们表现超过 S&P 500都是呈现一个超涨的现象。那另外我们仔细看到在这个bar 图的长短高低的部分，其实如果说它的长度越高的话，代表说它的波动也越大。那很明显的嘛，因为
这个第一个 Random Forest 5，它是只有5档股票在里面，所以它的波动相对其他的投组来说就是特别大。我们可以看到它表现好的时候非常好，但是表现不好的时候也是很可观的。所以就是这种股票就这种投资组合就比较容易有一个超涨超跌的一个效果存在。那我们细部看到这个绩效比较表的部分 benchmark 指的就是 S&P 500的部分，那我们这个可以看到说在总报酬的部分呢，基本上是2% 的这个选10档股票它的整体的 total return 是最好的。那我们可以看到说在这个 standard deviation 就是波动度的部分呢，前 1% 的股票呢它真的是波动是比较大的，因为它投资里面只有5只股票嘛，那它基本上也是采取一个顺序型，当然这里有一点差异，但是基本上整体而言看得到也是一个顺序型，就是我的投资组合里面如果含有越多的股票的话，它的波动度就会越小。那把这两个相除，我们看到 Sharp Ratio 的部分呢，基本上表现最好的是这个 2% 的这个投组。那在 Hit Ratio 的部分呢，就是我们刚刚在这么多期间里面打败这个 S&P 500本身呢，它的整体而言 Hit Ratio 是达到6:5的一个情况，那比较差的投组呢也有5:5的一个情况，其实基本上是超过一半了。那这就是我们以 Random Forest 的方法应用在这个选股策略上面呢整体的一个表现。那紧接着我们看到富时100的情况，那在富时100里面我们一样看到蓝色就是富时100本身，那其他也是投组的表现，那其实很明显的它也是有一个顺序型的效果，除了第三跟第四这里有点倒过来以外，然后同样的呢就是档数越少波动也越大。那这里比较有意思的是呢，因为富时100如果我们选 1% 它其实有一档股票，所以它这个顺序来说基本上就是 1,2,3,4,5， 也就是说它真的要蛮精准的去掌握到选出来的那些股票的未来表现，百中选一的这种概念。那同样在每一季的表现里面，我们也可以看到说这个 Random Forest 1呢，它基本上波动也是相对来说特别的大，然后跟刚刚一样，就是如果表现不好的时候通常都会比大盘还要跌的来得多，在这里我们都可以看到。那同样我们也来看到这个绩效比较表的部分哦，那整体而言呢 Total Return 最高的就是这个百中选一的股票了。那但是呢一样在 Standard Deviation 部分我们也可以看到说它的整个标准差是非常大的，而且基本上已经是 Benchmark 两倍了。那在 Sharp Ratio 部分我们可以看到，所以同时考量到这个 Total Return 这个年化报酬的部分跟这个 Standard Deviation波动度，也就是我们风险调整后报酬的部分的话，那这个第二个投资组合就是 2% 的它的表现是最好的，它来到 99.8%。 那同时呢在这个 hit ratio 的部分呢，它也是打败 benchmark 有达到 70%。那反观呢这个第一个投组它只有 55% 而已，可是因为它赢的时候赢的很多，所以导致整体而言呢它的 total return 是最好的。那看完了这些结果，我们当然也会好奇，因为我们的特征里面包含了基本面、技术面以及筹码面的资讯嘛，那基本面里面又涵盖了各式各样的 smart beta， 那到底哪一些 smart beta 的 factor 或者是哪一些技术分析的 factor 是最有用的呢？我们就用 feature importance 去看。那我们来看这个表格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 S&P 500里面，因为我们会选 CAGR Best 嘛，那在这 K 里面，因为我们是选 60%， 所以我们每一次都会选300个 features 来去进行建模的动作。那我们可以看到说这300个呢，基本上我们总体而言是有667个特征，那其实每个特征平均出现
在这300个里面大概就是9次之多。那因为我们是做过去5年的回测，那因为期间切的关系，其实总共是有22期，那也就是说22期里面平均一个 factor 是出现9次。那也就是说在过去这22个期间里面呢，它平均是出现9次。那我们在进而看到最重要的10个特征呢，基本上只有最多最多出现的是只有出现3次而已，在22次里面。那这代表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在这22期的特征选择上面，基本上它重复性是很低的，也就是说模型是真的可以帮我们去找到不同的重要特征的。那同样的现象也出现在这个负值100底下，因为我们从667个去选 top 16嘛，那在这60个里面基本上每个特征就是重复出现，就是平均而言是2次而已。那看到前10的部分呢，这个倒是多一点，是有高达6次，不过母体是22次，所以这6次基本上也是一半都不到。所以从这个结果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没有某一个因子是特别特别有用的，随着时间的变化，这个模型会帮我们去选择不同重要的因子去做最后选股的一个动作。所以最后来到我们结论的部分呢，那第一个从刚刚的结果我们就可以看到，基本上这个模型是有效的，让它带来了 outperform 的结果。那并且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确实成功了解决不同时期不同重要因子的这个问题。第二个我们可以看到说，我们针对这两个 index 基本上都做了从 1% 到 5% 的投资组合嘛，那我们会发现说 2% 的投资组合会是最好的，就是说如果这个成分股是有100个，那我们就选其中 2% 来当我们的投资组合，也就是两只股票。那如果说这成分股是有500只，那我们就是500乘以 0.02 是10只股票当做我们的一个成分股数量的选择。那当然啦，这个模型同样还是有它的缺陷。因为我们刚刚可以看到说，基本上在行情表现不好的时候，那它的我们的投资组合表现基本上也会落后大盘。那这样子的现象，我主要把它归咎于说，可能我们在特征的部分因为采用 time series data 的切割，那很多的资料都是跟价格相关的资料，所以说前期价格表现的变动对他来说这个影响是很大的。所以某种程度上，这样子的架构方式又会更接近动能类型的策略了。那很开心今天有这个机会可以跟大家做这个分享。那其实呢，大家从前面我们 code 分享的部分也可以看到，并没有什么太深色难懂的部分。那在机器学习的部分， scikit-learn 的套件也做得相当的完整了。那加上我自己其实也不是完整资讯背景领域出来的，大部分的经验都在金融上面，所以也不太会写什么非常深色难懂的 code 这个部分。所以呢，如果大家有什么想法的话，其实都可以试着动手做做看，相信这个 Python 后面非常完整好用的架构下，大家都可以很容易的做出属于自己的模型的。那最后工商时间一下，这是我们 PyInvest 的 YouTube，里面有一些 Python 的基础教学，包含机器学习以及背后模型的部分，然后还有一些金融相关的分享，那欢迎大家加入与我们一起交流。那如果大家现在有什么问题都欢迎提问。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谢谢大家。好，那这边有一个人他问说，就是请问 Tina， 你目前的程式码或者是相关成果有没有开源？程式码的部分目前是没有，但最主要原因是因为我们采用的资料都从 Bloomberg 里面来的，然后可能就不晓得这样第三方会不会有违反的问题，所以目前就没有做这件事情。了解。好，那另外就是我刚刚看完你的演讲，我觉得有一个好奇的地方，就是说你刚刚说你的 model 它会依据不同的时间段去挑选不同的重要的 feature 吗？
是这样说吗？对，那就是有办法归纳出他，比如说他为什么会这样选吗？我觉得最主要就是从后面那一段的原因，我看到 feature importance 部分，因为如果说有一个因子特别重要的话，那它就会一直重复出现嘛。但在我们最后归纳出发现说没有因子它是一直重复出现的，那它每一个时期选中哪些因子的话，就等于是它应该会自动去选择它觉得重要的地方。对对对，是，所以就还没有针对说就是他比如说为什么前面选 ABC 后来选 CDE 的探讨。我觉得主要就是时间的变化，然后环境会不一样，所以他会选择不同的。但是因为就是我们前面有做时间窗格的切割嘛，所以他有时候选某一个时期，这种就是非理性没办法去解释的部分了。嗯，是，了解。那好，那我们时间也差不多，我们谢谢 Tina 今天给我们带来的分享，那先进入休息时间。那下一场演讲是林明宪，他要跟我们分享参加那个电脑视觉竞赛的经验，我们欢迎林明宪先生。 Hello 明宪，你的麦要开哦。好，我已经开了，听得到我声音吗？哎，可以。OK，我去分享我的桌面，等我一下。那我把我的关掉。这样看得到吗？看一下，有出来了。然后换页，等我一下。换页可以吗？可以。OK， 好。谢谢主持人。那我可以开始了吗？好，请开始，谢谢。OK， 然后。各位PyCon线上朋友大家好，大家午安。我是林明宪。那今天我要跟各位分享是我去年大概2020年参加的一个有关于计算机视觉上面的一个竞赛。那这个竞赛是针对就是 low power 这个领域所举办的一个竞赛。那希望我今天的分享可以带各位一些收获。那刚才前面有一些讲者有提到，稍微提到一些吸烟。那这个比赛因为是跟视觉有相关的，所以也是用吸烟的 model。那首先我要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一个竞赛的一些背景，还有它评分标准，稍微帮各位科普一下，然后让各位比较了解我后面会讲解一些东西。那接下来就是针对这一个竞赛，那我做哪些准备，还有我要针对这个竞赛我用哪些策略去有方法去做这个竞赛的一个得到一个好成绩。那刚才提到就是说这个竞赛实际是针对一些 low power 的应用场景，所以它的运算平台其实有一些记忆体跟一些算力的一些限制。那在这些平台上面部署一些 AI model 需要一些技巧，然后我待会跟各位谈论。那另外在这些这种嵌入系统上面部署 AI 的时候，它其实会有很多坑，那哪些是我踩过的，那跟各位提一下，那往后各位如果有兴趣参加这个竞赛的时候可以避掉这些坑。然后最后我跟各位讲解一下，虽然我在这次没有得到一个很好的名次，那因为毕竟参加竞赛需要跟人家观摩，那我也看一下去年大概前几名他们用的方法的优劣势，那作为我精进的一种方式。那刚好今年刚好一些因缘机会之下，虽然我没有参加，可是因为台湾有些团队他有参加，那有跟我请教一些问题，那刚好我也帮上去帮看一些东西，说有些东西我可以帮忙做一些分享。那最后做一个总结，还有留一点时间给各位发问。那在谈到我的参赛动机之前，那我首先先介绍我的一些 background。那我已经从研究所毕业蛮多年的，那在研究所所发表论文的题目是跟计算机视觉相关，可是那时候我们用的方法都是那种传统式的方法。然后这一年其实 AI 这个
这个领域是蛮蓬勃发展的，那跟我早期 学的方法设计师有很大的差别，所以我再回头去学习这个deep learning 的方式去解决计算机视觉的一些计算机视觉的一些问题。那可是当中有一个东西我必须重新学习，那个叫做Python 的这个程式语言。因为早期我们在做计算机视觉，要么用的是 MATLAB， 要么就是用 C 语言去做一些开发。所以为什么要参加这个挑战呢？原因是因为在我的工作环境当中，其实基本上不太会遇到 Python 这样的一个运用的一个情境。所以那我只好透过这种比赛然后提升我自己的一个编程能力。那第二点就是说，我们从目前在一些跟我相关领域，就是 Kubernetes 这个领域在讲有一个 topic 蛮热门的，就是尤其这一年就是 Sovereign Defined Hardware 这样的一个题目被提出来。那你发现一些做软体公司，比如 Google、 Facebook，他们也跨入到 Kubernetes 的这个领域。那他们所用的方法其实就是说Sovereign Defined Hardware。因为早期我们在做相同的一些演算，我们都是用那种所谓的通用处理器。那通用处理器在早期的时候，摩尔定律还有效的时候，都是透过多核心或是把频率加快达到我们的一个需求。可是这几年摩尔定律慢慢失效了，那资料量越来越大，那这种通用处理器其实不太容易，所以都必须要有自己的专用处理器来做这件事情，才能提升效能。所以为什么我会去在这个挑战上面选择FPGA 这个 trick？ 那这个主要是比较接近所谓Sovereign Defined Hardware 这样的一个平台。那最后一点就是我想要扩展我的舒适圈。那为什么不用跳脱呢？因为我的领域还跟这个有些关系。如果我选其他另外两个 trick， 等一下回答会提到一下，那真的就是跳脱舒适圈。那我希望把我舒适圈越扩越大，然后也挑战自我，看我的能力能到哪边。那接下来帮各位科普一下。那以计算机视觉的一个领域来讲，那有三个很重要的顶尖会议ICCV CVPR 跟 ECCV 是蛮重要的。如果各位有是机器视觉这一方面的研究，你会知道这三个重要的一个会议。那 ICCV 是两年举办一次，那 ECCV 也是两年举办一次。那 ECCV 是比较区域性，它是在欧洲的部分，刚好他们两个会交错。另外一个是 CVPR， 那 CVPR 是一年一次。以三个会议来讲 ，ICCV 它论文的接受度是就是被同意的的比例是比较少的，所以它困难度比较高一点，因为它 cover 的范围比较广一点。那可是论影响度是 CVPR， 因为它是一年一次，所以它的那个论文数量会比较多，所以影响度来讲是 CVPR。那这个 LPCV 就是 Low Power Computer Vision Challenge 这一个竞赛的来讲，它就会跟 ICCV 跟 CVPR 同步举行的一个挑战赛。那去年是 CVPR， 那今年就是 ICCV。OK。那以去年来讲，就是它总共会有三个 track 第一个是PyTorch UAV video 部分，然后它的赞助者是Facebook。 那第二个是 FPGA Image， 它的赞助者是 Nice。 那第三个是那个 Google 所赞助的 OVIC 的 Image。 那第三个 OVIC 除了这个大的 track 之后，它底下会有三个track， 分别为就是 Image Classification 的CPU， 还有DPU， 另外一个是image 的detection 的一个方案。那各位可以发现，这三个它使用的一个硬体平台都是这种所谓的嵌入式系统，就是在功耗比较局限的装置上面。比如说FE 选择是树莓派 3B Plus， 不是4哦，还是3哦，比较旧有东西。Nice 使用的是Ultra 96，等一下我会跟各位稍微介绍一下，可能
有些人不太懂它，你就把它想成是 FGA 的数媒派。那另外就是 Google 它选用的是手机的平台，包含所谓这边看我上面有放到，就是他们自己的 Pixel 4 Smartphone， 另外一个就是 Samsung 的。然后我没有特别去记型号，那相信各位可以进去看一下它是选用哪一个平台。那这次来讲，因为刚才提到第二点就是比较接近 Software Defined Hardware 的一个平台，那来讲就是以 FPGA 这一个最接近的，所以选择这一个平台做一个我这次一个挑战。那以这个竞赛来讲，它有一个评分的标准，还有一些基本的一个要求。那它竞赛的周期大概是一个月，那时间从7月1号到7月31号。那上面写的时间是纽约时间，所以跟台湾落差有大概十几个小时。那这两年去年跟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它都是透过线上的审议。那在2020之前，它是现场做的一个竞赛。那这个线上当中，它有要求是你每个团队就是每天只能去提交一次。那我想这个是蛮够用的啦。其实我本来觉得应该没有问题，可是实际上在做 AI 的时候，你其实这个甚至两三天要提交，其实都是有蛮大的一个挑战。那以2020年来讲，它所要的任务就是影像分类。我们在我们知道CNN 的这种模型当中，它在解决影像有分成三个大类别，一个是分类，一个是detection， 一个是 segmentation。那这次比赛是最简单的影像分类。那使用的数据集是那个ImageNet 上面的2020年的。那分类当中大概就是1000个。那如果你是机器视觉，应该对这个数据集蛮熟悉的。那这个是一个挑战赛，它是从2010年到2017年。那为什么大概2017年之后不举办？原因是因为大家已经做得非常好了。那它的衡量指标大概只有一个，就是我的精确度。那可是这个比赛来讲，它不只有精确度的这个衡量指标，它还有另外一个就最重要的，在这种边缘运算当中的装置，它要求就是你的任特性。所以它底下有一个评分标准的，下我们来看一下。那选用硬体，刚才提到 Ultra9 的跟软体这边稍微后面我跟各位解释一下。那评分它为一个最基本的 baseline 要求，就是你的 top one 的 accuracy 大概必须大于 68.5%， 那小于的话就不计分。那所以刚才提到就是衡量就两个指标，一个是 latency， 一个是 AQC。 那以下公式就是你的分数，那这个分数如果以比例上来看，我觉得一开始我就想说，那我针对 latency 去做一些 input， 那我可能得到的分数会比较高，尤其是如果我可以把它压在 10ms， 那我可能获奖的机会是蛮大的。那他的奖金其实不高，这个对一般如果在业界工作是没有什么太大吸引力，所以我刚才讲我就把它当成一个 side project 在做，所以自我挑战的一个方式。那另外还有一个award，就是前220组神秘的话，他可以得到270块美金的一个奖励。那他在你提供的一个提交之后，他会做一个验证，所以它会有提供一个script 一个脚本的一个样本给你。那在当中其实有两个蛮重要的所谓 Python 写的 code， 第一个就是用在那个 Jupyter Notebook 上面的 IPYNV 的这一个答案。那它主要是帮你去计算的AQC 跟 latency， 然后会得到一些数值，那大概就知道你的分数会落在哪边。那这个当然你也不会去更改它，那你会更改它的是底下一个 utils.py， 就是这个 Python code， 就是你真正的一个部署代码会写在这边。那这个程式撰写的好坏就会影响到你的执行效率，除了 AI 本身 model 学习之外的一些东西。所以这两个答案是蛮重要的，那只要把这两个答案学习好，那相对应上面它其实会有一个很详细的说明，在 README 里面可以看。那只要按照格式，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问题。那接下来谈到就是竞赛平台，那刚才提到几个专有名词的，第一个就是 Ultra96 V2 就是第二版，那它是一个所谓
96Board 这种Community 的这种 SVC 单板电脑所做的一个设计，你就把它想成是一个类似数媒派的东西。那另外就是DPU 我们称为 Deep Learning Processor Unit， 那相比于像 CPU 或是 GPU 这种所谓的通用型处理器来讲，它就是一个特殊型处理器，用来加速神经网络的一个处理器。 OK， 所以它只能处理神经网络的一些指令，它没办法去做其他的一些运算。它把它当到里面去，就是一些那个高维度的一些矩阵的运算。那 Pink 各位就把它想成是一个专为 API 设计的一个 Python 的一个框架，上面的一些API Code 啦、OS 啦，甚至 Python 的一些 Runtime，甚至Jupyter Notebook Runtime 都已经帮你做好了。那你可以在不熟悉 APJ 的工具链情况下，就可以做一些 APJ 开发设计。那最后一个就是 Vitis AI， Vitis AI 就是 Nice 专为AI 所提供的一个 Service Stack 跟工具链，你把它想成是一个 Compile 的 Tool， 就是把你一些标准的 Framework， 比如说 PyTorch、 TensorFlow 转成这个 DPU 可以执行的微指令集。那当然里面有包含一些让你去做providing 然后 fighting 的一些工具链在里面，还有加上一些那个AI 的一些 library。 那看到这个比赛那时候我脑中就浮现这一个图形。那首先我要筹组一些团队，那我刚才提到就是我目前工作是跟 Kubernetes 相关的，其实我周遭的一些朋友或是我的一些学弟妹，其实跟我相同领域的并不多啦。所以那时候一开始我就想在AV 社群，我们在台湾有些像 GPU 啊、HAI 啊这些社群当中，其实我那时候有想去组队。那我希望初期得到就是三到五个人的一个的一个团队，那可以去做这件事情。那为什么是三到五人？等一下我会说明一下。那接下来就是要检视资源。那如果做过 AI 的人都会知道，其实我的 computing 的资源需要非常重要。这包含硬体跟软体。硬体刚才就讲到，就是第一个就是我的 GPU 的资源，第二个就是我最要部署的那一个硬体平台。那对我来讲，就是后面因为相关，所以后面的那一个部署的那种 embedded 平台是蛮多的，所以三到五人我要每个人都提供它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那软体的部分，那包含就是人的每个人的他们的那些背景，他们的知识到哪边。另外就是这些人可以提供多少时间为这个比赛而准备。像我因为在夜间平常白天需要做一些工作，那我大概每天大概就晚上大概两三个小时可以做这件事情。所以就是要去把这些资源先做一个详细的一个解释。那接下来就是模型的挑选。那模型挑选这是能不能得到好成绩最重要的，那也跟你的硬体软体资源有关，你要花多少时间做这一个。那模型有一些公开的模型跟一些自己建立的一些模型，甚至有一些轻量型的一个模型。那时候我想说一个月那我也不可能花太多时间在这种模型上面的 fine tune 的一个动作，所以选择轻量型的公开的时候模型去做一些挑战。那在这种模型当中有一些之前学习的一些经验，就是模型最佳化一些技巧可能可以运用上。那最后我的目标设定就是说我要前二十组提交，另外就是每三天的提交，这是一开始的部分。最后因为一开始的筹组团队没有那么顺利，最后我只找了一个人头，那实际上就是我自己一个人做，所以最后目标可能连每个礼拜审议一次都非常难。 OK，那如果做目前在做 AI 的部分，在业界那都会知道，就整个 AI 开发的一个流程就像以下这些表格。那分别有不同的一些 engine 去做一些开发。那我们详细把它分成两个阶段，一个是训练，一个是推论。那其实上这个比赛当中前面的比如说 define 问题然后收集资料这不需要，因为它把问题跟资料都已经帮你做好了。所以其实上我们只会中间这个步骤，就是我们建模然后训练模型验证模型，最后把它部署到这种边缘装置上面。那所以为什么需要三到五人？我希望就是可以 cover 到这大概四个步骤，那每个人大概 cover 一些，那就可以完成这件事情。
那刚才提到就是在这个整个部当中会有两个阶段一个训练。那我们知道训练是火力的一个比较，就是谁的 country power 越大，他可能赢的几率越高。我们可以从右手这边这张图形来看，那这边是同一个 model 同样的 dataset， 它使用128个 GPU， 那 bench size 是256，跟你用8个 GPU 用16个bench size 用16个部分，那你发现红色这个就是比较多的 GPU， 它会非常快收敛，它的精度会比较高。那蓝色部分你会发现它虽然花多一点时间在训练，它也很难训练到这个同样模型单跟红色这个曲线是一样。所以先决它，如果你的算力不是很够的时候，你可能会有点吃亏。那本身因为我刚才提到就是业界我也没有这么大的算力，因为我不是在这种像 Google Facebook 他们有一个很强的这种 server 的环境可以去做，所以我那时候策略就是想找一些 free 的一些那个GPU 的资源，然后加上一些可能付费，然后加上自己建立的，所以那时候选 Google Colab 然后 GCP 就是他有提供免费的300块的一个美金让你去做一些试用的部分，那另外就是自己比较旧的一些电脑做一些我自己的 server 打成这样。那三个我就透过一个所谓的 transfer learning， 就是每个因为会有一些成本上的考量，所以可能训练一段然后再交互的一个运用。那在推论的部分其实比的是模型最佳化的能力跟你的编程能力，那我要去全能 AQC 跟 NetC， 那可以透过前面的那个公司得知哪边会比你比较重要，所以我开始就选那种 lightweight 就比较轻量型的 CNN model。 那这个是一开始就是我对 CNN model 的一个理解，现在的公开数据其实要得到刚才那个数据其实并不困难，所以就一看从这边开始。那这个就是我在一开始衡量的时候，那你可以看到底下这一张图形，那这是一些 paper 上面提出来就模型跟算力的关系。那CN 里面解决比如说一些分类问题 detection 的问题跟 segment 问题，那在中间部就是一个所谓的分类的问题。那我们会去看那个蓝色 bar 跟这个红色 bar， 它越低对我来讲越好，然后他们上面就会列出它需要的一些算力，每一个影像大概每一个 frame 需要多少。那另外就是在那一章中它会有一个 AI model 上面有一些基本数字，那我挑选就是 Mobile V2 先做一个第一次的一个提交，你发现它上面其实达不到 baseline 的一个需求，可是它的时间非常短。那为什么我还是选择这个呢？我们可以从最原始的这个 model 来看，这是另外一个 paper 所提出来的。那我们发现 Mobile Net 在最原始它的提出来是得到的 Top 1 AQC 大概是 72.8， 所以我认为我也有机会把它接近到这个数字，而且NetC 这个 cell 是10 millisecond 是非常有能力达到的一个机会，所以就一开始选择这个。那如果不行我再去选 ResNet 18跟50这样的一个 model、okay。 那另外就是一些那个模型最佳化技巧，那这个部分是我当初去年的一个理解的一个部分，有很多种方式，当然不局限在这边，现在还有更多种方法，可是那是我去年所理解的部分。那我想说是这里面对我来讲最比较那个容易，然后也有比较好的一个方式，就是我重新解构，把一些比较大的 kernel 变成比较小，去减少一些需要的一些算力，然后得到一个比较好的一个 latency。那其他当然是一种方式呢，详细上面我列出那些 paper， 有兴趣可以去做一些参考。那前面谈到的是圈里的部分，那接下来谈到的是所谓的部署inference 的部分。那 inference 刚才提到就是一个对于memory 还有 compute power 有所限制的一个环境当中。那首先会第一个面临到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影像格式的问题，因为我们通常在圈里的时候我们用的是标准的 framework， 那这种 framework 很难它会把它移植到这种所谓的嵌入式的系统。那当然像TensorFlow-Lite 它是可以在这种嵌入系统去应用，可是以这个Ultra 96的 Pink 它并没有做这件事情，它是透过一些 Python OpenCV 的这些 library 帮你做一些前后处理，说你
会面对到的其实是格式，那如果没有注意到，其实它会影响到你的精确度，那影响虽然不是很大，可是它有时候会一两个 percent， 那其实我们对这个其实也蛮斤斤计较的。那接下来就是会有两个部分，就是前后处理的部分的一些问题。那前后处理也需要跟你的环境，就是圈内环境跟 inference 环境必须是align 的，因为不同的 argument 它会影响到不一样的结果。比如说刚才提到就是format 部分是 RGB， VGA 图 RGB， 那另外就是图形可能有不同 size， 那这样可能要做 resize， resize 里面会有一些interpolation 方式，比如说 by copy by mean 就不一样，另外一些 cop 的方式是 central 的还是其他的，另外是 normalization， 这些它都有不一样的方式。比如说不同的 framework 它就不一样的方式，卡费跟 TensorFlow 它就很大的差别。 OK， 那所以在 Python 上面的 code 你会看到这种preprocessing 大概会有这些。那有些比如说你用 Keras 的一些现有的一些那个 library， 它可能一个 API 就把它做完，那你可能不会懂得底下怎么做，所以到 Edge 的时候你会遇到一些问题，所以这个必须要对底层有一些了解。那另外就是 post-processing， 以那个classification 这个领域来讲，最后会做一个 summaries。那 summaries 来讲就是看到的右下方的这个算式，那这个其实也会占掉一些CPU 一些 loading。OK， 那所以我用图形化把它列出来。那你会发现就是 preprocessing 完之后丢给 DPU 做model 的 inference， 之后再处理完之后丢回来做post-processing。那以这样的流程你会发现其实CPU 蛮空闲在那边。所以有一个技巧可以用，就是其实叫做 multi-thread。那我可以把一些那个 preprocessing 把它插在那个空档时间，那我就可以做一些加速。那第二个方式就是在 Python 上面通常去做执行，其实这种 preprocessing 或 preprocessing 你刚才看到一些 code 其实会比较慢一点。那以前我就是写 C 加这种语言，所以我可以透过 C Python 去做一些加速。那当然其他方法可以用所提供的一些 AI library 或是 Indie 加速。那不过因为一个月我没有那么多时间做，所以后面的事情我统统没有做。那这个就是 multi-thread 的一个部分，就是我会把 CPU 的控档时间把它填补下来。那在Python 上面有一个multi-thread 的一个 library， 你就直接把 import 进来就可以调用它了，所以是非常方便的，那就会很快靠出效果。然后接下来谈到就是整个去年的一个优胜 deal 的部分。那有发现其实前三名，就是第一名是就是MIT Hen Lab， 那用的方法就是Once for All 这样的一个方式。那这个就叫做NAS， 就是 Neural Architecture Search。 那如果在这个领域了解的话，其实它就是设计一个 model， 拿去让这个 model 找到一个最佳的一个 model。这是跟 AutoML 相同的一个领域的一个东西。那第二名是我们台湾的团队，就是交通大学。那他们就是自己建立一个 model， 就是 HotNet 的部分。那第三个是那个对岸的那个中国社会中国科学大学。那他们用的跟我的那时候想法是一样，他们找一个比较轻量型叫 EfficientNet 这样的一个 model。 那这个是 Google 所释放出来的一个 model， 那有兴趣各位可以去看。那底下我有一个 YouTube 连结，因为这个比赛是因为 online， 最后他们会有一个 interview， 他有把这个 interview 的视频放到YouTube 上面，有兴趣可以去参考一下。那接下来我谈到就是今年的部分。那今年刚才提到就是它是跟ICCB 做一个配合。那 ICCB 会在今年的10月11号举行。那刚好今年我们台湾的中央研究院那个廖所长他们有针对这个有发表的一篇 Lightweight 的 EuroV 是这样的一个 model， 它是部署在这种轻量型的，像是耐能的 KL40 或者是 JSON Nano 这种 Embedded Module 上面。那有兴趣可以去做这个参考。那这个是
今年比赛的一个规则啦，那跟去年大同小异，它主要是任务就变得不一样，就是目标检测。另外它的衡量指标变成三个部分，除了这种精度 MAP 的数值之外，还有 FPS 就是粉类跟那个刚才 Lentity 刚好导数的一个关系。那另外还有加入一个新的叫做 Energy， 就是你预算这个需要耗费多少能量这些部分。那奖金的部分跟去年是一样的。那我们发现今年的排名各位可以看到有一点变化，就是 MIT 去年第一名今年变成第二名，那有个串升上来就是 Spring。 那这是哪个团队其实因为他们 interview 说不太清楚。那另外第三名应该是那个 NYCT， NYCT 应该是举办方，就是应该是纽约大学部分。那你发现那个 Spring 其实非常强硬，他跟第二名第三名其实那个分数拉得非常开，那有兴趣可以关注一下，他后面可能会有线上的一个 interview。OK， 那我稍微总结一下，就是拖着比赛，就是我可以面对自己。那有哪些论文我没有读到？那有哪些coding 技巧我没有？那才能真正的学会。那另外，因为在业界其实建立团队并不太容易，尤其像这种，你会发现刚才那个有些团队就是常年准备，那可能都是准备一年两年这个部分。那我得到这个消息，我基本上只有准备大概半个月时间就去做这件事情，就有点辛苦。那如果各位是在学校，你可能大家研究都是相近的，那可能你们相处在一起可以尽早做这件事情。那最后善用一些资源，比如刚才提到的一些免费跟那个有些人会去外面上一些课，那些课的时候他会提供一些 GPU 资源，这个是可以去做一些运用。那最后右手边我提供我的一些联络方式，那有想要参加这个竞赛的时候或一些问题可以请教我。那当你在联络我的时候你可以稍微提到说你在 PyCon 听到我这个分享，那想问我一些问题，那我会比较清楚知道怎么回复你。那谢谢各位，那看各位有没有什么一些问题。好，我们谢谢林明宪先生的分享。那因为时间刚好到了，我们问一题就好了。OK， 没问题。好，我找一下一个。好，就是有观众朋友提问说，就是您最后采用的是 MobileNet V2 以及 ResNet 850。那想要请问说，如果把这些模型导入到比赛的硬体，有需要再做 network pairing 的操作吗？我先说明一下，像 MobileNet V2 这个是轻量型的，然后 ResNet 18跟50这个不算轻量型。那 pooling 这种检测它有个特性，就是把整个神经网路里面的一些冗余，就是你单的把它去掉。那这样就是说它不太会影响后面结果，比如说有一些waiting 啊，或是 neural， 它根本是数字是零，那我就不要储存，不要运算。啊，像 mobile v2 这一种，它是蛮轻量型的，所以做 pooling 这件事情，它的效果其实不大。所以就是会跟你的模型选择。那如果你的模型越大越深，那它做 pooling 这件事情的效果就会越好。那不晓得这样有没有解答到这个问题？有，感觉非常清楚了。好，那我们再次谢谢林明宪先生的分享。然后我们接下来下一场是3:45开始，大家休息一下，请大家马上回来哦。好，开始下一场演讲喽。下一场演讲是由游静远先生带来的非负矩阵的用 PyTorch 处理非负矩阵的分享。我们欢迎游静远先生。好，大家有听到我声音吗？有 OK， 那现在有看到我投影片吗？我确认一下这边。我这边是有的，大家有吗？有观众有说有。 OK， 好，等一下。对，好，那我今天要分享的这个题目其实是我自己做的一个 project， 这样子 open source 的。对，那他题目其实今天要分享的题目就是非负矩阵在 PyTorch 里面做非负矩阵，然后 and auto grade approach 这样子。对，那基本上其实最主要就是说，我今天想讲的东西其实就是说，假如我们今天在
在 PyTorch 这个 framework 底下去做非负矩阵分解的时候，我们可以用哪一些 PyTorch 的功能，或者是 PyTorch 的哪些性质，去让我们去在这套这个 framework 里面做 NNF 是有意义，然后会比较有效率的。因为你也可以在别的，例如你用 NumPy 做，或者是用别的有 Tensor 的 library 去做 NNF。对，那究竟我在 PyTorch 里面写 NNF 它最主要的功能，它的效用是怎样？我今天主要是想分享这件事情。对，大概这样。那可能会牵扯到一些比较数学的东西，大概会有一些微分，因为 PyTorch 它是一个自动可以自动微分的架构嘛，然后还有一点线性代数这样子。对，但我就尽量提过。对，但是假如有人觉得会有点影响到理解的话，是可以欢迎就是直接在聊天室就可以提问，这样那我就可以就是稍微停下来就是解释一下这样子。对，好， OK。 对，然后在开始之前我就先简介一下，就是我现在是一个软体的工程师这样子。对，那我自己，但是我平常就是兴趣其实就是做一些 audio processing 或者一些 deep learning machine learning 的一些知识的研究这样子。对，然后我自己非常喜欢用 PyTorch 这个套件，就是 deep learning 套件有很多种嘛，像刚刚前一位讲者他提到他是用 TensorFlow， 那我自己则是另外一个就是 PyTorch 的爱用者这样子。对，然后我自己也有在贡献一些 PyTorch 的开源的专案，例如 Torch Audio。 对，因为我蛮喜欢做 Audio 应用的嘛。对，那我最近大概是今年上半年吧，就是帮他们去开发了一个可微分的 L filter 这样的 function 这样。其实他们原本就有，只是他们的 L filter 的这个可微分的资源度并没有非常完全，那我就帮他们就去做了一些，就是让它整个功能变比较齐全，然后还有一些 optimization 这样子。对，然后最近就是有合到正式的版本，所以现在 Torch Audio 0.9 就可以用到我写的 L filter 这样。对对，大概是一些分享。然后这是大概今天主要的 outline， 就是第一步当然我会先讲一下什么是非负矩阵分解，然后接下来我会稍微讲一下 PyTorch 里面的自动微分到底是什么东西这样子。我想来做一个调查好了，就是想问一下就是在座的听众有没有就是有用过 PyTorch 的。对，可以在聊天室就是回应一下这样子，稍微采集一下。有一个，只有一个吗？有。OK， 所以看起来就是基本上今天来参加其实就大家多少都有用过 PyTorch 或是一些经验，这样我可以这样子理解吧。好，对，那再稍微讲完 PyTorch 的这个自动微分机制之后，我就会来讲一下一个 algorithm 叫 two pass algorithm， 就是我开发这个套件里面最核心的这个东西。应该是说我这个algorithm 最主要就是用这个 PyTorch 的可微分机制去优化一下，去弄出一个特别专为在可微分的架构下可以去做 NNF 的参数更新的一个算法。有点绕口，对，但是我等一下会用比较用一些图示去表示这个是怎么达到这样子，然后后面可能就会稍微简介一下 Torch NNF 它这个 package 大概长什么样子，它的架构大概怎样，然后最后我们会做一个小小的 demo，用在一个语音的讯号上面，然后我们会套用一下非负矩阵分解，然后看一下效果怎么样。对，好， OK， 那就先我们先来讲一下什么是非负矩阵分解好了。就是矩阵分解的话，就是说我们这边有一个大矩阵 V。 对，那我们的想要做的事情就是把它拆成两个比较小的矩阵 W 跟 H 这样子。对，这样的优势一个是你把它拆成比较小的东西之后你比较好分析，另外一个就是你可以减少一些储存的容量之类的，因为这个 V 可能非常非常大这样子，但是我们把它假如拆成这两个比较小的矩阵，然后它们其中一个维度非常非常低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省非常非常多的空间这样。对，那非负矩阵它又加了一个条件，非负就是说这个里面这一张图出现的这三个矩阵它们的全部数值都是非负的，就是都大于等于零啊。对，这样子。对，那它这样子其实
这样的特性其实又带来一个效应，就是你更好分析，然后一些我们实际现实上用到的 data 很多也都是非负，就是它不会有负数这个 range 存在这样子。对，那今天举的例子会主要着重在 audio 的视频图的分析上，但是在其他领域，像是我印象中应该生物学好像蛋白质的研究好像也有用过 NNF， 然后在一些像是推荐系统什么之类的，然后用到一些有用到矩阵的，他们也会用到 NNF 这样。对，哦对，那这边是一个简单的例子，就是讲说假如我们今天在一个 audio 的讯号上面做 NNF， 我们可以做到怎样的事情。例如这边这个 X 就是我们刚讲的目标矩阵，它其实际上是一个打鼓的音频的一个视频图，然后你就会看到它里面其实有三个乐器，有大鼓，有小鼓，还有这个拔 hi-hat 这样子，然后你就会看到它们在视频图里面是重叠在一起的这样。对，那这一篇它这个 paper 它其实就是它用了两个矩阵，然后这两个矩阵它其中的一个维度是三，就是表示说它已经知道这个讯号里面其实有三个东西，所以它就是把它设成三，然后他们套用非负矩阵，然后去 iterative update 之后会得出来这三个东西，你就会看到它就是它还蛮好理解的，就是说这个 B 你就会看到有三个不同的频谱的响应，就是这三个乐器分别各自的频谱响应，然后这个 G 就可以表示出他们在时间点上出现的位置。对，就是它可以做到一些更好理解，对，让我们对资料更好理解的一些事情这样。好，然后这边稍微提一下，就是说通常非负矩阵分解在我们在量测说我们模拟出来的这个矩阵跟原本最 ground truth 的那个矩阵它之间的距离我们要怎么去计算，这有点像 machine learning 里面的 loss function， 所以我这边写一个 loss function 这样子。对，但实际上就是 NF 他们用的量测的这个 loss function 叫 beta divergence。 对，然后他们这边有多一个 beta 这个数值，其实是一个超参数去调那个它这个 loss function 的 curve 的一些曲率什么之类的这样子。对对，那我之后基本上我等一下讲的 NF 的 update 都会以这个 beta divergence 为主。对，好，那通常最传统的方式他们是怎么去做 NF 的参数的更新，你就会看到下面有这个有点恐怖的式子。对，这样，那它基本上它的意思是这样，就是说这个 H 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分出来那两个矩阵的其中一个嘛。对，那他在这边在做的意思是他用刚他自己推导出了一个权重，这个权重是非负的，然后去乘上这个旧参数之后就可以得到一个新的参数这样子。然后 W 也是一样的事情，他们用 close form 的 solution 去推出一个update 的权重之后乘上旧参数，然后得到新的 W， 然后他们最后就是一直重复这个 process， 最后就会得到他们分离出来的结果这样子。对，那通常这个过程叫 multiplicative update 这样。对，那这只是其中一个 update 的方式，实际上其实还有一些不一样的什么 gradient projection 我印象中。对，但是今天主要会 focus 在 multiplicative update 这个东西上面。对，好，那实际上这个 update 是这个权重是怎么得来的呢？在这边就会稍微提到一下微分的东西。那在这边这个 D 这个 D 其实就是我们刚刚的 beta divergence 啊。对，然后这个 theta 是我们的参数，就是 W 跟 H 这样子。对，那这边这个我加一个倒三角形 lambda 在这边，就是这个 beta divergence 的微分，它的一阶导数这样子。对，那实际上这个 beta divergence 它的特性，你会就是你假如去看它的 close form 的微分的话，你会发现这个 beta divergence 它的微分其实可以拆成两个 turn， 而这两个 turn 相减，然后这两个 turn 它们都会大于等于零这样子，所以这两个 turn 都是非负的，然后它们实际上刚刚的 multiply 就是乘上的那个权重，其实实际上就是这两个 turn 相除去得到这样子。然后你会发现因为他们这两个都大于等于零嘛，所以他们相除之后这个结果也是大于等于零，所以就是他们这样子乘上这个参数之后，它这个参数就可以在 update 的过程中一直都保持一个非负的特性，就是不会突然变成负的或者是怎么样，因为我们不希望有这样的数值发生。对，
好，对，这边大概是解释一下这个 update rule 是怎么来的。对，那其实假如你就是假如听众有一些可能他们有接触过 deep learning 的话，就可能知道，嗯， deep learning 在做参数更新的时候是用一种东西叫 gradient descent 嘛，梯度下降。那这边其实就是 gradient descent 的式子，你就会发现其实它跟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个乘法更新 multiplicative update 其实有一点点像。就是在这边的话，它是旧的参数，然后减掉 learning rate 乘上loss function 的这个导数这样子，然后就会得到新的 parameter。那在我们刚刚的 multiplicative update 的话，则是不是用减的，而是用乘的方式。然后这个乘的权重其实也是从我们的 loss function 的这个微分的一些 term 去组合出来的。对，那实际上呢，其实有一篇 paper 有证明说，就是说你这个 learning rate 假如是调整到某个数值的时候，这两个式子会一样。对，所以其实它这个 multiplicative update rule 其实也是一种 gradient descent 的变种这样子。对，好，然后那刚刚讲到就是 NNF 他们平常就是传统上是怎么做参数更新的，那这是一种 closed form solution 的方式。对，那它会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它的弹性其实没有那么好，就是说因为 刚刚讲的 NNF 其实是最基本的形式，就是两个矩阵乘在一起，但是其实 NNF 有许多种的变体，例如我这边有列一些 deconvolutional 的 NNF， 就是它加了一些 convolution 的概念进去，或者一些PLCA 就是它加了一些几率的概念进去。对，有非常非常多的变体。那他们这些 paper 里面他们怎么做参数更新，其实他们就是一样，就是回到刚刚这个东西，他们去推一个自己用 closed form solution 去推这个要乘上的权重这样子。所以就一个就是他们 paper 就会变得漏漏等，就变很长，都在证明这些东西。另外一个就是他们实际 implement 起来就比较复杂，然后也比较不好调整，因为你只要动一点东西，你的推导的一些权重这些都要变。对对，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最近有一些研究，他们就是开始就是学 deep learning 这样子，开始研究一些比较 deep 的 structure， 就是他们叠了非常多层的 NNF， 然后看看能不能做到一些类似越深层模型然后就越有效这样的东西。对，那这样的话他们也是就是一样，就是他们的 NNF 变得复杂，然后他们要推这个那个更新的权重参数就不好推这样子。对，那基本上呢拓学 NNF 就是我现在开发的这个套件的目标，就是要解决上面的这件事情这样子。那最后是希望是说我们在 training NNF model 或是 NNFmodel 的变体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很轻松，就像我们在 train 在 PyTorch 里面 train deep learning model 一样容易。对，所以接下来就是要讲如何用一些 PyTorch 里面的功能去做到这件事情。好，对，那在因为可能有一些听众不知道 PyTorch 这个 framework 或不太熟悉，对，那我就稍微简介一下。对，那 PyTorch 算是 Deep Learning Framework 里面算非常 popular 的其中一个，就是 两大巨头 TensorFlow 跟 PyTorch 嘛。对，那 PyTorch 里面它有很多不同的 class 细分，像是 Tensor 其实就是表示 PyTorch 里面 data 的一种资料储存的格式，那基本上就是多维的张量或是多维的矩阵。对，然后另外它有一些 NN， 就是它有一个 NN 的 package， 基本上就是一些很常见的 neural network 的 layers 或是 function 啊，然后或者是一些非线性转换的东西这样子。然后 Optimum 的话就是它会放一些就是很常 deep learning 会用到的 optimizer 这样子。对，然后另外一个是 auto grade， 它其实也就是我们今天要 focus 上就是 focus 的主题，就是自动的微分机制这样子。对，然后其实还有很多很多其他的东西啊。对，但是今天就不细讲。对，好，那我们就是讲到 auto grade 的话，可能就是会好奇说，哎，那 PyTorch 它实际上是怎么算出，为什么我们得到这个 function 之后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 function 的微分呢？哦，对，那我这边其实就是给了两个连结，就是
PyTorch 官网上他们自己的 blog 这样子，我是很推荐，就是说假如你真的想要知道他们是怎么算，或者是甚至是说他们怎么算的背后的 C 加加的 code 他们是怎么做到这件事情的话，我是很推荐去看他们这两篇 blog 这样子。对，那我这边就是只拿他其中一篇 blog 的图出来解释，就是基本上是说我们在他 PyTorch 在执行，我们在算一些函数或者是做一些操作的时候，他其实只要做任何操作，他都会把它用像是用 graph 的方式，就是纯 node 跟 edge 把它记录下来。对，例如这边这张图，它就是 x1 乘上 x2 会得到 a， 然后 a 做一个 log operation 得到 y1， 然后还有 x2 做一个 sin operation 得到 y2， 然后又相乘，然后最后得到一个 output z 这样子。对，那假如就是知道微就是有修过就是有学过一点微积分的话，会知道就是微积分有一个东西叫 chain rule 嘛，就是我们其实可以把一个东西的微分拆解成很多很多不同的微分组合在一起。对，那实际上 PyTorch 他们要算微分其实也是用到 chain rule 的这样的方式，它就是会从 z 的微分这边，然后反向的，这边会讲反向，通常有一个 term 叫反向传播啦，就是他们会用反向的方式从这个 graph traverse 回到最刚开始最一开始的那两个 tensor， 最一开始运算开始的那两个 tensor 这样子，然后在他 traverse 的过程中，他就是一并把其他的 variable 他们各自的 gradient 都计算出来这样子。对，所以就是总结一下，就是PyTorch 它是怎么求 gradient， 就是我们在做计算的时候，它会得到一张 forward 的计算图，然后我们要求 gradient 的时候，它会从这个 forward 的计算图里面反向的走一次，然后把所有的 gradient 算出来。对，我喝个水好了。对，好。对，那在这边的时候稍微提到一下，就是 gradient descent 在 deep learning， 就是可能大家会好奇，就是说我要怎么在 PyTorch 里面做这件事情。哦，就是通常的话，我们在算刚刚的那个就是整个 graph 的 gradient 的时候，其实就是我们就直接在这个最后这个 z 的地方，我们直接 call 一个 backward， 那它就会把我们刚刚建的这张整个这个计算图的 gradient 全部都算出来这样子，然后我们就会得到这个loss function 对参数 的这个微分的数值这样子。对，那我们在做参数更新的时候，通常会有一个 optimizer， 然后 call 一个 step 这样的 function， 然后它就会把我们的参数减掉 learning rate 乘上 gradient 这样子，然后做到一个更新这样。好，对，那既然我们刚刚讲到说computational 就是计算图嘛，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看，哎 ，NNF 的计算图会长什么样子，我们要怎么去求得 NNF 它的自己的 gradient。 对，那就套用刚刚的计算图的方式的话，我们就会看到我们有两个矩阵 W 跟 H 嘛，那我们做一次矩阵的乘法之后得到 P 就是我们重建 approximate 出来的这个矩阵，然后跟目标的矩阵我们用 beta divergent 去算出一个 loss value 这样子。对，那我们在做那个我们要求得它的微分的时候呢，我们就是直接用 back propagation 的方式从 loss 的这个微分的方向，然后反向的一路推推推推回得到 w 的 gradient 跟 h 的 gradient。然后在这边的时候，虽然我这边是写 nabla p 啦，但是其实这个数值就是beta divergence 的微分的 derivatives。 对，然后在这边的话，这边这个 w 它的微分实际上就是 beta divergence 的微分，然后乘上 h 的 transpose， 然后 h 的微分的话其实实际上就是beta divergence 的微分乘上 w 的 transpose， 就是我这边直接 close form 写出来这样子。那等一下这个形式等一下会看到。对，那我们接下来再重新回来看到我们刚刚说这个 h 它乘上的这个更新参数的这个权重的式子，我们再重新去把它排列组合之后，你就会发现它实际上会是有两个部分组成，一个部分就是
这个 beta diversion 呢 derivative 的两个 term， 两个非负的 term， 这样子分别在分子跟分母。然后这边这一块呢，则是我们刚刚就是你会发现它会有一个 W transpose 啊，这一块是什么？就是跟这边这一块很类似嘛，就是它这个其实就是它从这个 nabla p 到这个 nabla h 中间这个过程它的 gradient， 那它的 gradient 就是 W transpose。 然后你会发现这个 W transpose 我们其实不用特别自己去真的拿 W 过来去乘上那个beta divergent 的 gradient， 不用。为什么不用？是因为哦 PyTorch 在我们 call backward 的这个 function call 的时候，它就会自动的去 traverse， 然后就会得到这个数值。所以我们实际上我们不用去自己手动去算这个，我们其实只要自己手动去算右边这个东西，就是把beta divergent 的微分拆解成的这两个 term 这样。然后换到 W 的话也是一模一样，就是这边这个 H transpose 我们也是一样可以用 backward 去算出来，然后就可以不用管它这样子。对，那可能我不知道，也许有一些人会 get 到，就是在这边你会发现，就是说到这边的时候我们会发现我们要求的这个 gradient 基本上跟我们在算 NF 的 output它实际上的 computation 是怎么算出来已经没有关系了。为什么？因为这边这个 derivative 的 term 基本上只关就是只需要知道你的 ground truth 跟它算出来这个 output， 然后右边这个 term 的话实际上可以用 PyTorch 的自动微分自己解决这样子。对，嗯，可能刚刚的例子可能还不是非常好懂，我这边就是再举一个不一样的例子，就是这边的 NNF 就不是刚刚的简单的两个矩阵组合在一起，它是四个矩阵这样子。那它实际上它会组合出一个就是比较 deep 的叫做 deep NNF 的一个 structure 这样子。它有点类似 deep learning， 就是说我们过一层 linear layer 再过第二层然后再过第三层这样子，只是中间都没有非线性转换。对，那我们要怎么在这个模型里面你就会发现它会有四个参数嘛，就是 W 有三个，然后 H 有一个这样子。那实际上我们要怎么求得我们要 update 的时候它的非负权重呢？就是我这边是直接 close form 写出来，你就会发现 H 它的非负权重会长这个样子，然后右边这一大坨红红框框的东西我们不用管它，我们可以用 PyTorch 自动算出来。然后换到 W1 的话也是一样，就是这两个红框框的东西 PyTorch 自动会帮你算。 W2 的话也是一样，然后到 W3 的时候就是你会发现就是这些红框的东西我们根本都不需要管它，因为 PyTorch 会在建立这个就是基本上在 你 call forward computation 的时候 PyTorch 就知道要怎么帮你算这一部分的 gradient。那剩下这一部分的 gradient 才是我们自己要手动去计算的。对，但是其实它这个手动计算也不会跟你的怎么去算你 NNF 的 output 这个计算过程绑在一起，就是它跟这个是没有关系的，它只跟你的 output 还有你的 ground truth 有关。对，好，所以不知道可能刚刚这样子的例子后来就是基本上从刚刚我们这样知道的事实之后可以归纳出一个算法，然后这个算法就是善用了 PyTorch 的 auto 就是自动微分的机制去得到去让我们可以推得任意的 NNF 的参数的更新权重这样子。对，那它基本上它会分成这五个 step。 第一步就是说我们先算出我们NF 的 output 的数值，就是它最后模拟出来 approximate 出来的这个 matrix， 然后再用我们 approximate 出来的这个 matrix 跟我们的 ground truth 去计算那个 beta divergence 的微分的那两个非负的 term 这样子。所以我们在第二步的时候我们要算两个非负的东西。对，那可能刚刚大家会可能就是大家会想说，哎，这两个 term 不是跟 gradient 有关，那我们是不是就直接用扣一个 backward 就可以算出来了？对，那实际上不行。不行的原因是因为你假如扣 backward 的话它会直接会得到你这个 beta divergence 的微分，但是我们实际上我们是希望把这个微分拆开拆成两个 term， 这样子我们才可以去
做一个就是相处，然后 得到那个非负的权重嘛。对，那 backward 没办法做到这件事情，所以这一步也要我们自己手动 close form 的去算出来。对，然后三跟四的时候，其实三跟四基本上就是我们拿其中一个 component， 其中一个非负的 turn， 然后我们把它丢到 PyTorch 的 graph， 然后给它反向传播回去，然后得到一部分的 gradient。然后第四步的话就是重复一次三在做的事情，只是我们拿另外一个 turn， 然后一样反向传播，然后得到另外一个 gradient 的 turn， 然后再用这两个 gradient 呢去组合出非负 update 的权重，这样子。对，然后这边第二步我们说的这两个非负的 components， 其实我这边就直接把它的 close form 的算法就直接弄出来了，基本上我们只要算这两个东西就好。那在这边的话 P 就是我们 NF model output 出来的 matrix， 然后 V 则是我们的 target matrix， 这样子。对，然后这边因为刚其实就是基本上都是文字叙述跟口头叙述，那为了帮助理解，我这边又再用一个图例去解释这件事情。对，那在这边的话，这边就是第一步，就是说我们有一些 parameters， 然后我们用这些 parameters， 我们自己定义一些我自己设计的 NNF 的 model， 然后它会去做一些 computation， 那这些 computation 是我自己设计过的，然后我们最后会得出这个 output 的 P， 就是它 approximate 出来的这个 matrix， 这样子。对，那基本上我们不会需要知道这里面 computation 实际上在干嘛，因为 PyTorch 会因为在 backward 的时候 PyTorch 会自动 handle 这一些。对，然后在下一步的时候，我们第一个我们先算出它 beta divergence 的其中一个 gradient 的 turn 了之后，我们再把它丢到这个 backward 的 computational graph， 然后 traverse 回去，然后得到一部分的就是对应这个参数的一部分的 gradient， 这样子。然后在第四步的时候，我们再算出另外一个 turn， 然后再一样丢到这个 computational graph， 然后得到另外一个 gradient， 这样子。对，所以这边我们会得到一个两个非负的 turn， 这样子。然后最后的时候，我们再把这个得到 parameters 的非负的 turn 就是相除，然后再乘上旧的 parameters 得到新的 parameters， 这样。对，实际上图解就是这样子了。对，然后这个是在 Torch NNF 里面的 code 大概会长这个样子，就是它是写成一个 function 这样子。那这边的话你就会看到这边是 step 2， 就是在计算那两个非负 turn 这样子，那我就用 output 的 negative 跟 output positive 去表示它这样子。然后右边的话就是你会看到我这边 call 了一次 backward， 这一次是第一次的 backpropagation，然后这边又 call 了第二次，那这边就是在做第二次的 backpropagation 这样子。然后这边一整块就是在做相除，然后最后把这个相除得出来的这个 multiplier 去乘上我们旧的参数，然后做一次更新，这样。好，对，那基本上刚刚就是把这个套件最核心的算法把它给结束掉了，这样子。对，那后面就是会讲一些套件设计的部分。对，那基本上 Torch NNF 它有分下面这几个小的 module， 那一个 NNF 的话里面就是一些最基本的 NNF， 然后还有一些 MNF 的变体的 variation。 对，然后这边这个 PLC 也可以不用管它，因为今天不会提到。另外一个就是 Trainer 的话，则是我把刚刚的那个 algorithm 把它包用 PyTorch 的 optimizer 把它包成一个 optimizer 的形式，就是可以让你，就是假如你想要用一个比较 deep learning 的 style 去 train 你的 NNF 的话，可以用到这个东西。对，然后这边 matrix 的话则是算 beta divergence。 对对，那基本上在设计的过程的时候，其实在这个 NNF 它这个 submodule 里面，我有定义一个 class 叫做 base component。 那这个 base component 它继承自这个 Torch NN 的 module。 对，那它基本上会有两个 parameter， 就是 H 跟 W， 然后它最主要的功能就是当做就是所有 NNF 的副类别，这样子。就是变成说你假如想要定义自己的 NNF 的运算的话，就必须继承这个 base component 这样子。
那它基本上会提供一个，这边它会提供一个叫做 fit 的 function， 它是一个 utility 的 function。 那基本上就是假如你今天就是你想要很无脑的 train， 然后你不想做一些调整的话，你可以 call 这个 function， 然后你只要有一个 target matrix， 然后丢进去，它就会帮你做一个 fitting 这样子。对，然后另外一个这边有一个叫做 reconstruct 的 function。 对，那基本上 base component 不会 implement 它这样子，就是变成是必须要你继承然后自己 implement 之后，这个 NF 的 model 才可以运作这样子。对，然后这个 reconstruct 它实际上会包在 torch NN module 的 forward code 里面这样子，然后这个 forward code 实际上又是包在 Python object 的那个底线 code 的里面。所以基本上假如你直接 call， 就是直接对这个我们 construct 出来的 NF 的 object 呼叫的话，它实际上就会跑reconstruct 这个 function 在里面。对对，那因为基本上我们就是把一些计算啊，就是参数更新，然后一些你的那个就是定义怎么 update 的东西都抽离掉之后，我们要定义客制化的 NF 就变得非常简单，就是一样我们只要自己定义一个 init 的 constructor， 然后把刚刚的 reconstruct 这个没有定义的 function 把它 implement 起来就 OK 了。所以实际上在 torch NF 里面的 NF model 其实定义就只有这几行，然后这边则是另外一个 NFD 的定义，也就是只有大概就这样十行。对，然后这是其他的一些 NF 的变体的 model， 基本上也就是蛮简单就可以做到的事情。对，好，对，然后就是你可能就会发现在这一步的时候，就是基本上就跟你在 PyTorch 里面 train deep learning model 就已经有点像了，就是因为在 PyTorch 里面你在 define 自己的 custom 的 model 的时候也是一样，就是你定义一个 init 的 function， 那这个 init 的 constructor 里面就会把你需要 learn 的一些参数的一些 layer 把它 define 好这样子。所以这边就是 define 你的 parameters， 然后它也会要你定义一个 forward call， 那这个 forward call 里面就是定义你怎么去计算 given 一个 input 你怎么去计算它的 output 这样子。所以在这边这概念跟 PyTorch 也是蛮像。对，然后这边另外一个 trainer， 就是在 trainer 里面我有提供一个叫做 beta mu 的 optimizer， 那它基本上继承自 PyTorch 的 optimizer 的这个 class 这样子。对，然后基本上你要使用的时候也可以用的很像 deep learning 的样子，例如左边我这边是给那个一个在 PyTorch 里面 train deep learning model 的一个 example code， 那它基本上就是我们用一个 model 去计算出它的 output， 然后用 output 跟 ground truth 算出一个 loss value 之后，然后我们把这个 loss 做一个 back propagation 之后，然后 optimizer call 一个 step 去做 gradient descent 的更新这样子。然后右边的话则是在 torch NNF 里面我们实际上怎么去做参数更新，用这个 trainer 这个 object 去做参数更新的话，实际上我们会 define 一个 closure， 然后再把这个 closure 的 function 丢到 trainer 这个 step 里面这样子。所以基本上每一次你也就是 call 一次 step 去做参数更新这样子。那为什么会用到 closure 的问题，是因为NF 的参数更新的算法的关系，你必须在每一个 step 里面必须 evaluate 很多次这样子，所以最好的解决方式就是 define 一个 closure 然后丢进去让 trainer 去给他跑这样子。对，好，对，那讲了这么多，但是就是我们提了这么多 optimization 的一些方法，一些善用 auto grade 的特性去做的一些 update， 但是实际上我们还是要跟其他的套件去做一个比较嘛。对，要不然很有可能我们的算法可能是比较花时间的。对，那这边这个 benchmark 就是把 torch NF 的 NF 这个 class 跟 sklearn 他们自己的一个 NF 的 class， 然后用一样的 beta divergence 下去跑，然后看他每次 iteration 要花多少时间。对，那我这边用了一些不同的 beta 的参数，那这个 beta 就是刚刚说提到 beta divergence 的那个超参数在控制。对，那你就会发现就是说在一些像是0跟1跟2的时候 sklearn
它的速度是比较快的这样子，但是在一些就是在贝塔是不是在这三个数值以外的地方的时候，Torch 就可以跑得比 SKLearn 提供的还要快了。而且另外就是从这张图里面会看到一个趋势是说，就是 Torch NF 它的每一次 iteration 的次数其实它的变化的幅度其实没有 SKLearn 的那么大这样子。对，那为什么它的幅度变动没有那么大，是因为是因为我翻回到前面的一张。哦，对，就是因为在做参数更新的时候，它每一次它是不管你的 beta divergence 的那个 beta 参数是多少，它都是套用一样的 backward 的 algorithm 下去算它的更新权重这样子。对，但是 SKLearn 在一些特别的 beta 的数值上它有做一些优化，所以它可以跑得特别快这样子。对，但是因为在 Torch NF 里面，因为每一次的 computational graph 都是一模一样，所以它的 runtime 基本上不会差太多。对，然后这边绿色的话则是因为 PyTorch 它可以把你的 tensor 丢到 GPU 上算嘛。对，那所以假如你也把 NF 这个 module 丢到 GPU 上算的话，它的速度会非常非常快这样子。对，对，大概是这样。那接下来会进入这个 demo 的时间，我看起来我好像还有八分钟可以 demo 这样子。对，那 demo 的这个题目是source filter model on speech signal。 对，那就是先稍微讲一下这个等一下 demo 要做什么事情。等一下 demo 基本上就是说人在讲话的时候，其实实际上我们人在讲话的时候会是我们声带会产生出一个周期性的一个波这样子，所以这边这个就是这个 glottal 的这个 airflow 这样子。那实际上这个声带出来的声音之后会再经过我们的口腔然后嘴型什么共鸣这样之类的东西，然后才会得到这个最后的 output 这样子。对，那假如我们去把它拆分开来的话，这边我们通常会叫做 source， 就是我们声带的这个源头这个 source， 然后口腔的这些变化可以当作是一个滤波器，然后经过这个滤波器之后，我们声带的声音就会长成像右边这个样子。对，然后下面这一个列表则是说，假如我们用一个频域去分析它的话，会发现说我们的这个声带这个周期波它其实会有很多很多的泛音，然后就会长这个样子。然后我们人口腔的这个 filter， 那它则可能会长得像这样子，会有几个波峰这样子。然后最后得出来这个 output 实际上就是这两个东西的频谱乘在一起，然后就会得到他人最后讲话的频谱大概就会长这个样子。对，那等一下要做的事情其实是这样，就是我们会用一个 NNF 去模拟人声带的这个 source，然后用一个 filter 的 NNF 去模拟 人口腔讲话的这个 filter 这样子。对，然后我们最后再把这两个 NNF 的东西相乘之后得到我们的 output 这样子。对，那我们为什么会用这个例子，是因为它其实是有两个 NNF 组合在一起这样子，所以它比运算会稍微复杂一点。对，那其实这个模型在是就是他们在当初怎么算他们的 update 权重的时候，实际上就是真的就是把那个 close form 的 solution 一个一个算出来这样子。但是我们等一下的 demo 里面你会发现不会有要计算 close form solution 的事情发生，基本上就是用 PyTorch 的自动微分机制去解决。对，好，稍微停一下，我换个视窗。OK， 这边大家看得到吗？问一下。OK， 好，有看到这个 Jupyter Notebook 就应该就没问题。对对，那我其实有跑过一次了，不过我觉得就现场再跑一次好了。对，
给，哎，怎么好像 low 有点久？哦，好，有。对，那在这边的话，我会读一段这个人讲话的声音，就是当做我们等一下要示范用的资料这样子。对，然后这是它的频谱的图，你就会发现就是它会有一些就是人讲话会有一些这个基频嘛，就是刚刚在讲的声带的那个周期波，然后在频谱上它就会长得像这样子弯弯曲曲的线，然后它会有一些泛音这样子上去，然后你会看到这边有一些比较亮的地方，其实就是我们人讲话的那个 filter 会有一些共振风，所以让它特别亮这样。对，然后实际上我们也可以听一下就是这段语音实际上在讲什么。Printing, in the only sense with which we are at present concerned. 会太大声吗？我好像没有调音量。OK, 好，对，那在套用刚刚的这个模型之前，我们可以先用一个最简单的 NF, 就直接就是这边的这个 NF 就是我们拓取 NF 的这个的套件提供的这个 class, 然后我们可以直接 call fit, 然后去把它做一个 fitting 这样。对，那它实际上它跑了140个 iteration 这样子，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分离的结果长什么样子。对，所以这是它重建出来的这个频谱图会长这个样子，然后左边则是它左边跟下面则是它的那个分解出来的那两个矩阵，你会发现其实你看不太到有什么有意义的感觉，就是它其实很杂乱这样子。对，就是通常你假如不加特别的 constraint, 直接丢 NNF 去给它跑分解的话，最后会得出来就是不太好去分析理清的一个形式。对，那在这边的话呢，就是我看一下。对，那在回到刚刚的 source filter model 的时候呢，我们会先就是等一下这两个 NNF,他们的 W 我等一下会 fix 住，就是不会让它更新，然后他们的这个 W 的矩阵会长这个样子。那左边这个就是 source, 等一下的 source NF 会用到这个 W, 但它实际上它这些 W 实际上我把它设定成人在讲话的时候不同 的周期波，就是不同频率的周期波会产生的频谱的响应这样子，所以你会看到它会是有一个基频，然后很多泛音，然后这样子 一路往上递增这样子的一个组合。然后右边的话这个 W 则是等一下的 filter 的那个 NF, 它要去组我们人讲话的那个 filter的那个频谱会长什么样子，那我实际上就是用一个 sliding 的 window 去把它就是组合在一起这样子。对，好，然后这边的话呢就是 define 这个 source filter 的 NF model, 然后你实际上你看其实就是两件事情，一个就是我们在参数隐匿这边我们 define两个 NF 的模型，然后一个叫 source, 然后一个叫 filter 这样子。对，然后对，就是基本上我们只要做这件事情就好了，然后实际上在做 computation 的时候也只要一行就解决，就是我们把 source 算出来的 output 跟 filter 算出来的 output 相乘，然后 return 回去这样子。对，那实际上就是这么简单，就是我们只需要这样子短短大概1,2,3,4,5,6,7,8,9, 对，就9行就可以定义完我们这个客制化的 MNF 的模型这样。对 OK, 那这是目前就是我们还没有套用任何参数更新，那它 output 出来就会是这个样子，就非常的杂这样。对，那这边的话我们就试着给它跑一下 training, 那 training 这边你就会看到就是我这边有 define 一个 closure, 就是我有用 BetaMU define 一个 optimizer, 然后我 define 一个 closure, 然后在每一次更新的时候我们把这个 closure 丢进去这样子。对，然后对，那我给它跑50个 iteration 这样。对，那这边的话我们就来看一看跑完这个 iteration 之后它的结果长什么样子好了。哦，好，对，那左边的话是我们原本的那个语音讯号，然后右边则是我们重建回来的这个语音讯号。那实际上这个 source NF 它 output 什么东西，你就会发现哦，它真的就是 output 出来一个我们人讲话的时候它的泛音，它的基频跟泛音组成的这样的一个频谱这样子。
然后右边的这个 filter 的 NF 它就则是 output 出我们人的那个讲话的那些共振峰的资讯这样子，然后组合在这边。对，然后再细分的话，我们也可以来看一看我们刚刚的这两个 NF 它们的 H， 就是那个我没有加任何限制条件的那个矩阵，他们最后学到什么东西。对，你就会发现哦，就是在 source NF 这边我们可以发现它有一些很明显的线，那这个线其实就很有可能是那个人讲话的时候他 的那个声音的那个周期的那个频率这样子。对，然后这边在 filter NF 它的 H 它则是会学到一些可能是他这个人讲话他的共振峰 的移动的一些位置，例如你这边就会看到他有一个共振峰的移动的一条线这样子。对，那基本上就是这个模型就可以帮助你更好的去分析一个人讲话他的频率可能会落在什么范围，然后他的共振峰是如何移动这样。对，然后最后我们再来做一件有趣的事情，就是我们把这个 source 跟 filter 的这个频谱我们再把它重新合回来听听看会怎么样。对，那它这边会跑一些跑完了还蛮快的。对，那我们这边就来听听看吧。那这个是应该对 source 就是那个分离出人的那个机频的那个频谱，它听起来是这个样子。对，听起来就是有点就是，但是你会很明显的听到就是有一个很明显的 pitch 的一个的东西在这样子。对，那接下来我们来听一下 filter 的这频谱听起来长什么样子。对，那就是 你有听到他在讲话，但是听起来很像是机器人在讲话。对，因为他完全没有音调起伏，因为我们把他的这个pitch 的资讯它的音高的资讯全部都拔掉了，所以听起来就很像机器人这样子。对，然后这边好像是原本我们重建听起来是长 printing in the only sense with which we are at present concerned。 哦，对，这个是我们最后它是这个啦，就是整个 source filter model 最后 output 它听起来会这样子，会听起来有一点像机器人是没有办法，是因为它是一个模拟出来的一个的频谱，所以跟原本的这个频谱当然没有到完全一模一样。对，好，对，那 demo 大概就差不多到这边，那我先结束，然后稍等一下，我最后还有一张 slide 我分享一下。好，对，那就是做一下总结，就是说拓取 NF 它有一些好处，它的好处是什么，就是因为我们已经把整个 update 的一些核心的算法都已经抽离掉了，所以实际上在维护这个套件就变得比较相对比较容易了，在 coding 的角度来看。然后另外一些就是你可以去设计一些比较复杂的 NF， 然后不用因为要怎么更新参数而伤脑筋这样子。对，然后还有一些就是像是你可以丢到 GPU 上面去跑运算啊，这样之类的。对，然后我这边有给一个 QR code， 就是它的这个我做的这个套件它在 GitHub 上的网址，就是欢迎大家去关注一下这样子。对，那假如对这个 project 有兴趣的话，也是欢迎可以来贡献或是来一起参与开发。对，那我今天 的分享大概就到这边，谢谢。哎，好，那我们谢谢尤靖宇先生的分享。然后你各位啊，怎么没有问题啊？有问题吗？我先放一下那个 slide。哦，好。好，那如果还没有问题的话，我要自由发挥了。好，那我也问不出什么有深度的问题。我想要问说，好，所以你有办法做出柯南的变声器了吗？好像，等一下，
我不确定，不过也许你设计一个，你把模型做一些设计，可能可以做到变声器的效果，我相信啊，不过我没有特别研究过。OK， 好，那好，我们来回来看那个观众的问题好了。观众问说，就是那是可以做音乐的音轨分离吗？哦，可以啊，可以啊。其实在，最近虽然做音乐的音轨分离主要都还是用 deep learning 去做，但是在更早以前，其实最主流方式的确是用 NNF， 就是例如我刚刚前面有一个就是鼓的那个，就是有一个分离鼓的那个例子嘛。对，那他们以前的做法可能就是他们 training 的时候，他们就是用一些鼓的档案，然后去认出那个其中一个 matrix， 就是可能是 W 那个 matrix， 就是学出来鼓的频率响应大概是会长什么样子，然后在实际 inference 的时候他们就套下去，然后就可能可以把一些鼓的东西给抽离掉，就是它重建出在 inference 的那个 audio 里面那个鼓可能长什么样子，然后再把它 的 spectrum 给它算出来之后，然后把它给剪掉，就是消去掉这样子。对，所以实际上是可以做音乐的分轨，音轨的分离。了解。那我又想到一个，就是那你这个可以用在比如说有那种许多个人都在讲话的环境，我们可以分出不同人的讲话吗？有，我想一下，好像是有，我有好像有看过有类似的 paper 做这件事情，所以应该是有机会。对，只是我想可能就是他可能要先知道那几个人他们平常讲话的频谱响应大概会长什么样子，去认这些特征，然后用这个特征的 matrix 再去做 inference， 然后就可能有机会可以把不同人的讲话给单独分开来。OK， 了解。所以还是就是可能像就像音轨分离，我们要先知道它原本的声音会是什么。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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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实它 training 就是对它 training 就是在做这件事情。那实际上 inference 我刚刚没有在讲 NNF inference 的事情。它实际上就是我们先有一个 training 的 phase， 然后去 train 一个 NNF 分离的矩阵之后，我们再把其中一个矩阵固定，然后再去套 inference 的环境这样子。对。然后就可以让他去做一些分离的过程。了解。那这样子的话，观众还有什么问题吗？再等个三秒钟，没有的话就要换我咯。好，那我们谢谢尤靖宇先生对我们带来的分享。那谢谢。那我们再来要换我，轮到我的工商时间咯。我最后我想要介绍一下我们 PyCon 台湾的一些资讯。我分享一下画面。那最后呢，我来介绍一下我们今年 PyCon 台湾的一些新的和旧的企划。首先是 PyCast， 那 PyCast 是 PyCon 第十年的特别企划，那就是我们从今年的四月一直到2021的 PyCon 开幕，就是下周末，一直都有每个月大概每个月的频率月更，都有推出新的广播节目给大家收听。那内容呢，就是听听看 Python 社群之中的活跃的大神们的想法，或者是说当志工的快乐，或者是说就是一些算是分享点点滴滴吧。然后还有像之前我们也有邀请到高中生来分享他的故事。那这个资讯的话，大家都可以在双平台 Android 或者是 iOS 的 Podcast，或者是 KKBOX 跟 SoundOn 或者是 Spotify 上面都有，那就是搜寻 Podcast 就会有咯。那么接下来是我们下周末，就是10月2号跟3号，我们会在 Gather 上举办我们的 PyCon 台湾。那今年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会举办全线上的年会。
那也就是像现在的这样子，我们在 Gator 上面执行。那我们邀请大家，就是希望可以在这次的盛会上面呢，我们就大家聚一聚，聊一聊天。那今年有什么特色呢？今年的特色包括到刚刚我们讲的用 Gather 以外呢，我们还做了其他的系列活动，像是像刚刚的 PyCast， 或者是我们今天的跟 PyHack 合体的活动。那除此之外呢，我们还有一个特色是我们今年推出了 PySafe 的防疫用品包。PySafe 的防疫用品包里面包括了 PyCon 酒杯，还有口罩跟 T 恤，可以让我们在家里呢用这个酒杯喝点酒，然后穿着舒服的 T 恤，我们就可以开着电脑在 Gather 上面跟大家一起相聚咯。那今年我们跟往常一样，我们邀请到国内外的大师做主题演讲。我们有邀请到了EuroPython 的大会主席 Mark Andre， 以及 RASA 的工程主管 Yanny Zhang， 还有阳明交通大学的 AI 学院副教授魏哲仁先生，魏哲仁教授。那另外还有其他演讲的议程都已经放在官网上面喽，大家可以去看看有什么有趣的议程。那因为下礼拜就要开始了，所以我们27号，今天是25号嘛，27号开始，我们还有最后的机会可以买玩鸟票，大家可以去 Google 搜寻 PyCon 2021，去找到官网或者是 Facebook 的粉丝专页，都可以连接到 KKTix 上面购买，大家赶快去买，如果还没买的话，最后机会咯。那今年呢Open Space 就是我负责，我是负责人之一，我希望可以大家可以揪团来先说一下 Open Space 是什么好了。 Open Space 就是我们在 PyCon 的大会期间，那由会众们大家自行举办的小型聚会。那我们现在已经下面有一个那个连结，那个连结可以点开一个 HackMD 的文件，那可以看到就是刚刚看大概已经有十个小小的主题了吧，那大家就是可以看一下，如果有兴趣的话就可以去参与，或者是说你自己想要开一个也可以。好，那么最后就是谢谢大家今天的参与，那拜托大家可以填写一下今天的活动问卷，大家扫描一下这个 QR code， 那剩下的时间我们就可以在 Gather 上跟讲者自由的交流。谢谢大家。